I am Dr. Stephen Quay, and this is an introduction to my paper. A Bayesian analysis concludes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 that SARS-CoV-2 is not a natural zoonosis, but instead is laboratory derived. But where do we stand at this point in time? As a reminder, with SARS-2003, it took 4 months to understand that the intermediate host was a civet cat. With respect to MERS, 2015, it was 9 months before we knew that the camel was responsible. With SARS-CoV-2, after 13 months, we still don't have a candidate for the intermediate host. So in this Bayesian analysis paper that I've written, I started with probabilities that were based in part on work done by the WHO investigator, Dr. Peter Daszak and others. For this starting probability, I set the likelihood of a zoonotic origin at 98.8%, a laboratory origin at 1.2%. I then presented 26 different evidence sets that were considered individually and impacted the overall probability. It's contained in the paper, along with the other 190 pages that go into great detail on this evidence analysis. At the end of the process, when 26 different evidence sets had been evaluated, the concluding probability was that a zoonotic origin was 0.2%, a laboratory origin 99.8%. This is greater than the typical 95 to 98% expected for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 in the legal standard. In addition, the paper contains an analysis of adenovirus vaccine sequences that were found in lavage specimens from 5 patients with COVID in December 2019, analyzed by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This slide shows the typical adenovirus vaccine in a drawing here with the 1 through 990 being the adenovirus portion. The spike protein immunogen is in the middle in red, and the tail of the 3' adenovirus vaccine is shown on the right. And as you can see in the bars here, the sequence reads, the contiguous sequence reads, run from the adenovirus section through and into the immunogen and then into the 3' end of the adenovirus. So this is very strong evidence that an adenovirus was present in these early patients. This concludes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 that SARS-CoV-2 was not natural, but instead is laboratory derived.听众朋友，在武汉封城一周年纪念日的前后，国际舆论高度关注即将结束隔离阶段、开始调查工作的世卫组织专家团能否进行真正的调查工作。纽约时报日前发表专栏文章，呼吁世卫组织的各大成员国向北京施压，要求北京向调查团公开数据，敞开实验室，为共同寻找病毒来源通力合作。虽然世卫组织强调其调查重点是病毒来自自然传播，但是国际多位专家近日都呼吁不能忽视实验室泄露的可能性。倘若病毒确实是实验室泄露，那么世卫组织的专家团应该如何调查？我们为此采访了旅居瑞士的中国病毒专家董玉红女士。董女士是最早提出病毒可能来自实验室的专家之一。她在去年夏天接受本台采访时，甚至不排除病毒是人工改造。今天她似乎并没有排除上述疑问。她说：“跟你讲的时候，确实那个时候。”对，有一些基因呢、还有它的蛋白质啊，有蛮大的一些特点的这个方面的一些质疑啊。那个时候也是看了很多的文章，然后它总体来讲呢，它是一个RNA 病毒，它有很长的一个序列，3万个哈。然后基因呢，就说有一些特点嘛，最典型的那些特点就是一些很比较罕见的序列啊，在它的基因里面出现了。另外，它的 S 蛋白的那个就是刺突蛋白的那一段序列，跟它同一个族的那些其他的这些病毒都有很大的差异。再一个，它找不到它的天然的这个自然的宿主，对，是吧？嗯。因为假设它是蝙蝠来的，也没有找不到它的这个自然的宿主，对。所以这些种种的原因，就让人去思考。这个病毒到底是哪里来的？这是很自然的一个问题啊。对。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就会提出一些假说。然后，但是这个病毒，澳大利亚的专家又发现，这个病毒它只是特异性的结合人的 ACE2 受体，它做了很多的试验，就是测其他的哺乳动物的这个受体，它有没有结合力？最后发现就是人的这个结合力是普遍的比其他的都强很多倍的。他也提出了质疑，到底。这个好像就是为人的这个而设计的这么一个毒株啊，但是其实我现在的观点，我倒不去一定去纠结
它一定是人造出来的或者不造出来的，我不是这么去纠结。其实我提出来就是说，就是实验室泄露这一点要追查，更多的是从一种公众的责任的角度来讲的。因为你这个实验室现在在做这些蝙蝠来源的病毒的研究工作，而且你也曾经改造过这样的病毒哈，你把这样的病毒给它改了改，最后成了一个可以侵入人体的病毒，那这样的话那就是对不起，我打断一下，你说到他曾经做过这方面的改造病毒的工作，就是让病毒更容易进入人体的试验，这是你指的是什么？指的是哪一次？指的就是他们在2013年在 Nature 上面杂志上发表的那个文章啊，那个大家都是讨论过很多次的。对对，就是他们把一个蝙蝠来源的病毒，那个病毒其实并不侵入人体，没有进入人的细胞。的能力，但是他们把那个病毒给某一段序列给拼到另外一个蝙蝠来源的病毒上，然后就是改造了一下，改造了它就会成了一个能够侵入人体的 ACE2 受体的这么一个毒株。当然那个毒株还不是我们的 SARS-CoV-2 了，当然不是了。但是就说他们做过这样的事情，而这样的工作确实从科学伦理上来讲是受到质疑的。不是说非得要把它给查个底掉，然后非得要他追责啊，非得说他就是他造的哈，或者跟他的实验室有关呐、啊，或者怎么样的、是因为这个事情已经发展到这一步了，而且病毒的来源在受到质疑的情况下，那实验室泄露这一点是其中的可能性之一。那我们作为一个对公众负责任的这么一个意识的这么一个科研单位，那我们有必要去面对，至少消除公众的担心，就是如果你是不是还在做这样的研究，你有没有可能是泄露？那如果没有，请你把你的研究的毒株的这个种类说一说，然后到底跟现在这个有多大的相似性，有没有不同？所以说一说嘛，就我们真的就不是说非得追究谁的责任，这一点我一定要说清楚，只是说本着一个科研的负责任的一个态度，实事求是的，我们把这个事情理清楚。我们如果很高兴，如果他的病毒是没有任何这方面的泄露，这个他加强一下他的防他的实验室的管理，避免以后不要再发生这样的事。这个是世卫组织去中国调查的、是之前反复强调的，就是不是要追究某一个人、某一个试验室或者某一个国家的责任，但是他们调查的目的就是要查清楚这个来源到底是怎么回事，然后呢，避免类似的事情再发生。那倘若我们假设这个病毒确实是实验室泄露的话，作为这个病毒方面的专家，你觉得世卫组织的调查团应该怎么样着手调查，具体怎么操作？我只能是从概念上、原则上稍微提一下哈。这个其实很重要的就是需要一个实验室的一个非常 open 的哈，这么一个这个非常配合的，就是说很严谨的、很负责任的这么一个态度。我觉得首先这个态度非常重要，就是说你的实验室、你的培养的毒株、你研究过的毒株，至少它的基因序列，还有你什么时候找的，你的毒株在哪儿，至少这些材料样本啊，你是要公开的。还有他说的那个 RATG13 那个毒株在哪里，然后你的序列，你哪年发现，你这个毒株保存在哪里，你要拿出来就给大家秀一秀。还有包括你的实验室你怎么管理的呀，你都有哪些人出入这个 P3 啊，然后你的那个一些分包商啊，还有你的工作人员啊，你们都是怎么样，就是说有没有做过一些检查呀、就是是不是符合你们的 SOP 啊，就是实验管理的流程，还有包括减压系统。听说是2019年的10月份他们有一次关了一两个月。那到底为什么关，就是这些事情都应该拿到纸面上来 open 的去谈。真的就借这个机会，实验室好好的去做一个很好的一个清点，然后看一看到底是哪里出问题。我只能说如果是我的实验室相关的研究的项目哈，假设出了问题或者是引起了一些公众的担心，那我就说我应该怎么做，或者说一个理性的科研单位应该怎么做。感谢旅居瑞士的中国病毒专家董玉红女士接受法广的专访。今天的要闻解说节目是由杨梅采播，感谢各位的收听，我们下次再会。张先生您好，您要求与抵达武汉的世卫组织专家组会面，中国政府对此有什么回应吗？世卫组织到武汉
给我们的直接的影响就是我们的一个家属群，微信的家属群被拆了啊，被强拆了，是那个强拆的是1月16号、17号，感觉就是地方武汉地方政府特别紧张。您想对到武汉进行病毒溯源调查的专家们说些什么呢？我希望武汉市政府能和这些家属一起去见这些世卫组织的专家，同时呢，我想问世卫组织的这些专家敢不敢啊见这些家属，听这些家属啊谈谈那段时间可怕的经历。如果世卫组织不敢见这些家属的话，那我给我的一种感觉就是世卫组织来武汉的话，那就是糊弄全世界的人们。我希望世卫组织的人是吧，不要受外界的干扰，抱着一个本心啊，实事求是的。到目前为止，武汉市地方政府一直不承认自己的瞒报犯罪行为。如果世卫组织的这些专家也是昧着良心说假话的话，可以说对这些逝者就是一种很大的一个侮辱。世卫组织多次声称，他们派遣专家组前往中国调查，仅仅是为了病毒溯源，而不是为了向中国政府追责。您如何看待世卫组织回避中国政府在疫情初期掩盖真实信息一事呢？因为我认为啊，世卫组织就是一个官僚机构。为什么？因为在我的心目中，作为这种全世界的这种一个组织的话，最起码要有你的独立性，同时你不能就说受外界的干扰。世卫组织在看了一个专家接受了一个媒体的采访，说这个病毒可能来自东南亚，那我感到特别的好笑。我希望这些世卫组织的专家不要昧着良心说些假话。我的诉求就是会告诉他，武汉人民因为这个病毒的爆发以生命为代价成了牺牲品，同时我也希望这些专家能敬畏生命，能实事求是的做好这个工作。为什么？因为他实事求是，最起码就是对这些逝者就是一个尊重。他如果说假话，对这些逝者及活着的人都是一种侮辱。您坚持就掩盖疫情、瞒报、谎报早期确诊病例，而对湖北武汉两级政府进行追责，近日进展如何？因为我现在起诉到最高人民法院，给我的一种感觉就是官方是吧，对我们的起诉就是采取这种回避的态度，同时封杀了我们的一切追责的声音，在国内就造成了一种假装啊不知道我们存在一样的。我的个人理解，他们就是希望用时间来拖，而且他们大力的宣传所取得的成绩，我始终认为这种宣传就是对那些逝者的不尊重。您如何看待中国媒体在新冠疫情受害者家属对政府追责仪式上集体缺席？包括所有的家属国内是全部封杀了，我始终认为这是一个很不正常的现象。为什么？因为每个生命都是很宝贵的，同时一个国家也是由人民组建的，最起码这个国家要善待人民，做了错事，你做了犯罪的事情，最起码要给人民一个交代，你不然的话会寒了更多人民的心。感谢您接受我的采访。以上是本台记者一斌对新冠疫情受害者家属张海的专访。各位听众，据世界卫生组织消息，该组织由10名世界顶尖级专家组成的新冠病毒溯源调查小组29日结束隔离，在疫情首发地武汉开始实地调查。根据该组织周四发布的消息，调查小组不仅将前往武汉 P4 病毒研究所以及被看作是最早发现疫情的华南海鲜市场，也将前往医院。世卫组织在社交平台推特上发布的消息说，专家小组会与首批治疗新冠肺炎患者的医护人员以及一些首批患者谈话。但是在疫情爆发一年之后，专家小组所谓实地考察究竟能获得哪些有价值的信息，颇令人怀疑。而专家小组所谓的实地调查显然也不会与首批受害人家属见面。就在世卫专家小组即将开始工作之际，一个武汉新冠疫情受害人及受害人家属的微信群突然被封。武汉市民张海日前接受本台北京常驻记者拉加德采访时表示，我始终认为
这样有助于帮助调查这个病毒的真相。如果不敢见这些受害者家属，那给我的一种感觉，武汉之行就是一场作秀啊！给我的一种感觉就是有关部门特别紧张，为什么呢？他们可能紧张的是这些家属会和社会组织的专家取得联系，所以说就在没有任何征兆的情况下就把我们这个家属群就给强拆了，导致我们现在和很多家属已经无法联系了。中国政府被普遍怀疑在疫情初期的第一时间曾试图掩盖真相。一个由海内外律师和公益维权人士发起的新冠肺炎索赔律师顾问团，自去年三月起试图帮助一些受害人家属向有关部门提起赔偿诉讼，但各级法院均拒绝受理。不少维权律师也接到当局的警告，劝阻他们不要参与相关的司法程序。旅居美国的公益活动人士杨占清先生向本台介绍了相关的情况。向我们咨询求助的有大概50多个、50-60个，但是也就是说最后他们愿意起诉估计有10个左右，但是真正的去起诉的也有3-7个，因为另外一个他是自己的公益诉讼，他没有直接受害，3-7个。因为这些决定起诉的人有一个共同特点，就是他们的家人都是在官方宣布有人传人这个疫情，就是官方宣布这个信息之前感染，所以他们认为因为政府隐瞒了疫情导致他们死亡，因为如果不隐瞒疫情他们不会感染，或者至少他们会采取预防措施，这样即使感染也认命了。但是他们在感染之前完全不知道这个信息，没有采取任何措施。他们中间有的人在上班，有的人是因为治疗其他病去住院，还有人是比如说去买菜啊、健身啊，都是正常的去做，所以没有采取任何的防疫措施感染。所以他们认为政府呢是隐瞒疫情导致这个他们家人的死亡，应当是承担这个赔偿责任，所以他们愿意起诉。因为我们这个律师团呢是当有人帮助的时候我们给他提供帮助，他不愿意维权我们也没办法，包括咨询那么多人也就是只有10个左右打算站出来维权，因为有的人只是咨询问问就不联系了。因为这些咨询的人大部分都受到公安的威胁，公安或者包括他们社区威胁，不允许他们网上求助，不允许他们咨询，所以有的人本来也打算起诉但是后来放弃了，只有这7个人还是要起诉，所以我们这边呢是律师团的人帮他代写了起诉状，代写之后呢他们自己去邮寄。因为律师呢他只是一个顾问的性质，就是帮你也就是说解答一些问题，帮你撰写一些文书。他们起诉到武汉市中级人民法院，起诉之后呢法院也就是说在1周左右给他们打电话通知，大概都是通知说不能立案，然后问他不立案的理由呢，有的是说你自己去找律师问，有的说你去自己去学一下法律，还有2个受害者家属法官给他说依据行政诉讼法忘当时给他说了依据第几条不能立案，但是那个第几条根本就不是涉及立案的规定，所以不知道法官是故意说错还是法官不懂法律，反正就是总之都是没有按照法律的规定去给他们出一个不予立案的裁定，没有书面告诉他们的依据，他们也就在这种情况下没有办法就按照行政诉讼法的规定，如果这个法院不立案或者是法院不出裁定的话可以向上级法院起诉，也可以去投诉，所以他们都向上级法院起诉，其中张海还向检察院还有上级法院都投诉，但是投诉之后呢对方给他发短信信息说已经收到投诉，但是后来一直再也没有反馈。他们起诉到湖北省高院之后呢也是口头通知说不能立案，所以他们中可能有2-3个是起诉到全国最高院，但是全国最高院连口头通知也没有，就一直没有任何反馈，所以我们包括他们都认为不可能会被立案，
所以在法律上已经算是走到头了，也就是说我们也没办法再给他提供这方面诉讼上的帮助了。围绕这个案件帮助他们写诉状的这些律师据说是也受到了压力啊，因为我们的律师团队的名单除了海外的三个是公开的，其他的都是不公开的，就是避免他们遭受骚扰、压力、威胁。其实这样呢，很多律师都是被传唤或者被司法局叫去谈话。当然，当局并不知道这些律师到底是不是律师团的人，只是当局传唤的这些都是平时关注公益的律师，他们怀疑他们可能是这些人，一般就是首先问他们是不是律师团的成员，如果说不是，就给他们说不允许加入这个律师团，不允许为受害者家属提供法律服务，这也不允许接受外面的采访。所以我们幸好是用匿名的方式，否则的话这些律师很有可能轻则被吊照，那重则可能被抓进去。以上是要闻解说。朋友，世界卫生组织国际专家小组28日结束在中国的2周隔离，将展开病毒溯源工作。美国要求非常有必要厘清真相。世卫组织秘书长谭德赛也表示，已向中国请求支持专家组所需的访问视察及资讯。2019年年底，中国湖北省武汉市首先发现了2019冠状病毒疾病的病例，迄今在全世界造成了1亿以上人口的感染，200多万人丧命，同时重创全球经济。国际社会要求前往武汉实地调查研究病毒起源及传播途径的呼声一直高涨。北京当局频频阻挡国际调查，拒绝分享关键的病毒信息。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曾经指出，病毒可能来自武汉病毒实验室。前美国副国家安全顾问伯明也认为，越来越多的证据显示，病毒是武汉病毒实验室泄露出去的。中国终于在2020年底同意世卫专家小组前往，该专家组一行约13人，在1月14日抵达武汉后，按照规定接受为期14天隔离，28日隔离期满。专家们离开隔离饭店，即将展开对病毒的溯源工作。由于中国对世卫专家组此行前往何地实地访视及何人接触均未对外透露细节，且在疫情爆发一年后才前往溯源，专家组能否取得所需要的资讯尚待观察。许多国家在上周的世卫执委会会议上强调，溯源工作需保持透明。新上任的美国拜登政府更在专家解除隔离前表达立场。在世卫组织专家开始实地调查的前一天，白宫发言人本周三表示，当务之急是要对新冠病毒的源头是否来自中国进行彻查，我们支持彻底和明确的国际调查。他还强调，美国特别关注某些中国的信息源散布假消息，美国将利用情报圈搜集和分析得来的资讯，并继续与盟国合作，评估任何外部报告的可信度。他还说，拜登政府打算增加美方驻中国的相关工作人员。在美国发生后，谭德赛28日也表示，已经与中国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主任马晓伟通话，双方针对病毒溯源任务进行了坦率讨论。周四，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被问到世卫组织专家来进行考察的行程时，他称专家们下一步将在符合中方相关防疫规定的前提下，继续在中国开展溯源交流合作，包括座谈、走访、考察等活动，针对美国呼吁对疫情的源头进行国际调查。赵立坚称，美国不要进行负面揣测，不要进行政治化解读。
英国卫报本周三报道说，事实上，当世卫专家抵达武汉之际，中共对疫情方面的镇压不断升级，强迫当地受害者晋升，数十名武汉疫情受害者的家属开设了微信聊天群，商量共同追究武汉官员的责任。他们说自己受到官方的阻挠，社交媒体团体的监视和恐吓，而且许多遇难者的亲属都不相信官方的死亡人数。目前他们的微信聊天群已经被关闭。武汉一名疫情受难者家属要求专家组成员结束隔离后与他们会面，但他的要求如石沉大海，没有回应。这位遇难者家属说，如果世卫组织不敢见这些家属的话，那世卫组织来武汉进行调查就是糊弄全世界的人民。武汉市政府一直不承认自己的瞒报犯罪行为，事后还百般狡辩，如果世卫专家也是昧着良心说假话的话，那么对逝者是一个很大的侮辱，希望世卫专家不要受外界干扰，而是要保持本心，实事求是。听众朋友，以上是今天的要闻分析，由肖曼编播，感谢玉丽的技术合作，也感谢收听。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卸任前一天接受媒体采访时说，他不确定新冠病毒大流行是否始于武汉一家实验室的意外泄露，但这种可能性是存在的，而且目前所有的证据表明新冠病毒疫情起源于中国。上星期五，蓬佩奥在一份声明中提到，武汉病毒研究所数名研究人员在2019年秋天即首宗确诊病例之前出现了和新冠肺炎及季节性疾病一致的症状。蓬佩奥说，武汉病毒研究所高级研究员石正丽曾公开表示，该研究所员工和学生在相关病毒方面零感染，而新讯息则令人质疑其说辞的可信度。蓬佩奥还表示，新的情报显示，该研究所的研究人员早在2016年就开始研究一种蝙蝠身上所携带的冠状病毒。该所2020年1月声称，那个病毒与导致当前全球大流行的新型冠状病毒的近似度达 96.2%。蓬佩奥还提到武汉病毒研究所与中国军方在出版和机密项目等方面的合作，称该研究所自2017年起为军方做机密研究，包括动物实验等。蓬佩奥敦促世卫组织的调查人员要求中国当局就上述问题做出解释。世卫组织专家组一名成员说，他期望此行获得病毒来源的细节和新的信息，但预期不会得到所有问题的答案。而中国当局将此次世卫组织专家组的中国之旅定性为到中国来考察，与中方科学家就新冠病毒溯源进行联合科研合作。1月14号，世卫调查组抵达武汉，开始为期14天的防疫隔离，并在隔离中度过1月23号的武汉封城纪念日。在深圳工作的武汉市民张海，去年春季以来一直向武汉市和湖北省政府问责，他认为地方当局隐瞒疫情导致他父亲染疫身亡。张海对美国之音表示，武汉瞒报疫情的受害者家属们正在关注世卫调查组的动向，他敦促世卫调查组成员抗拒诱惑，本着良心来做好调查工作，希望这些人能抗得住诱惑，能本着自己的良心干好自己的工作，是不是啊？因为什么？因为这个东西我相信对整个人类以后的生活生命是有重大意义的，这些人应该有一种使命感。前台湾行政院卫生署长、财团法人生物技术开发中心董事长涂醒哲告诉美国之音，他担心世卫调查组会帮助中共掩盖真相，而且时隔一年多，很多证据已经销毁。我抱着不大的希望，我是不怕啊，反正他们会帮他掩盖，不然的话，他们为什么要一年以后才给人去看，而且还拖拖拉拉啊追逐？这个显然这个里面有鬼嘛！我是希望他的证据还没有全部都消灭完，不过一定消灭也多了，让一些参与的人希望他们基于人道。2020年1月28号，中共领导人习近平在北京告诉谭德赛说，他亲自指挥、亲自部署了中国的抗疫工作，
但是没有报道提及，谭德赛看来并未追问为什么中国官方早先说的没有人传人证据，几天内就发展到武汉封城、湖北封省，这场瘟疫侵害了全中国大部分省份的地步。法学博士刘思欣赶在武汉封城前返回老家湖北襄阳。刘思欣告诉美国之音，公历元旦媒体连篇累牍播报八名武汉人发布不实疫情信息，导致许多中国民众忽视了武汉肺炎造成的危害。腊月28也就是1月22号那天，他在襄阳理发，理发师和顾客都没戴口罩，直到武汉封城后他才意识到疫情的严重性，但那个时候病毒已经从武汉扩散到中国各地和全球许多地方了。朱南山那个时候不了解这个新冠病毒的传染性到底有多强啊，但是他根据他经验发现武汉的病例非常多了，很严重了，一直没有更好的手段，那就是封城切断嘛。你才能在你思维就是说没有必要实行非行禁令。当时从武汉流出去很多人呢，不光流向大陆的其他城市，有很多人从武汉飞往别的国家呀，主要是中国人，咱也有少部分在武汉的外国人，但这些里面肯定有感染的了。2020年1月31号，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下令停止中国到美国的旅行，而世卫组织总干事谭德赛拖延到3月11号才宣布全球疫情大流行。当时，新冠病毒已经散布到100多个国家。尽管如此，世卫组织还在推荐各国效仿中国了不起的成就来控制疫情。与此同时，中国官媒报道宣扬世卫组织的独立性不应质疑。二月初，世卫组织执行委员会在日内瓦召开会议，谭德赛在会上重申他反对旅行禁令，并表示中国做得非常好，保护世界免受病毒影响，在中国以外的任何地方染病的几率非常低。3月17号和26号，谭德赛和习近平在他们之间的信件往来中，对于对方领导抗疫工作取得的成就，互表高度赞赏。前者由于其对北京关于疫情文宣的推崇和紧跟，而被许多中国网民戏称为谭政委或谭书记。4月15号，原华尔街日报记者克劳迪亚·罗塞特发表文章批评谭德赛及其团队，指责他们打着世卫组织的旗帜，为北京的谎言抵赖和宣传粉饰太平。文章认为，特朗普政府决定在审议世卫组织严重管理不善并掩饰疫情当中扮演的角色期间暂停资助是正确的。文章说，要求世卫组织整顿其恶劣又具误导性的行为，停止向中国叩头，这不仅是为了美国，也是为全世界做了一件重要的事。这篇文章认为，世卫组织关于此次疫情的三段论，即没有明显证据显示人传人，建议不要实施任何国际运输的限制，以及中国应被感谢和尊重，误导了全世界，其伤害已经达到造成全球疫情大流行的规模。美国驻中国使领馆网站全文转载了罗塞特这篇文章，文章的题目是该是调查世界卫生组织灾难性的公共失败和内部腐败的时候了。4月16号，香港苹果日报的报道引述时事评论员刘瑞绍的分析称，中国金钱外交换取扶植谭德赛加入世卫有迹可循。分析指，若中国如美国大举承担世卫预算，或直接向世卫捐赠大笔储备，那笔钱将落入世卫大金库内，不会落入小国的口袋里。因此，中国不如直接将钱给予小国，以促进双边关系。这篇报道表示，谭德赛之所以偏袒中共，一切由前香港卫生署长和前世卫总干事陈冯富珍上位开始。苹果日报报道说，熟悉中国政情的浸会大学新闻系高级讲师吕炳全指出，时任中国国家主席胡锦涛及总理温家宝实行邓小平韬光养晦的外交政策，和目前习近平的亮剑外交、战狼外交不可同日而语，形容陈冯当时背后是一支中共的指挥棒，谭德赛背后是习近平的一把剑。6月1号，美联社报道称，有世卫组织内部录音显示，该组织官员们在疫情早期公开夸赞奉承北京当局的目的是想套出更多疫情信息和资料。他们在1月6号的会议上抱怨中方没有分享足够的数据来评估病毒的人际传播强度及其对世界其他地区构成的风险。
中共领导人习近平曾多次对外国政要夸耀他领导的疫情应对。去年3月17号，习近平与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通电话时强调，新冠肺炎疫情发生以来，中方始终本着公开、透明和负责任态度，及时向世卫组织以及包括美国在内的有关国家通报疫情信息。2021年1月18号，世卫组织委派的一个独立专家评估小组发表调查报告，批评中国和世卫组织应对疫情不当。这个调研新冠大流行防范及应对问题的独立专家小组表示，对中国发生的危机初始进行的评估表明，当时本来有可能对疫情症候更迅速地采取行动。该小组在提交给世卫组织执行委员会的第二份报告中表示，当时本应该在可能传播的所有国家立即采取遏制措施。该专家小组表示，很明显，中国的地方和国家卫生部门去年1月本来应该更强有力地采取公共卫生措施。该报告还批评了世界卫生组织在危机开始时拖延了脚步，并指出这个联合国卫生机构直到2020年1月22号才召开紧急委员会会议，而且该委员会未能同意将疫情宣布为国际关注的突发公共卫生事件，这是最高级别的警报。直到一周后的1月30号，该委员会才同意这么做。这个独立小组由前新西兰总理克拉克和前利比里亚共和国总统艾伦·约翰逊·瑟里夫担任共同主席，成员包括美国、法国、英国、墨西哥、印度、哥伦比亚及中国等11位专家，中国代表是防疫专家钟南山。这个独立的专家小组的使命是调查全球新冠疫情的处理方法，推动世界卫生组织进行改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本月19号在回应日本记者就这个报告提出的问题时，引用中国防疫专家的话进行了辩解，坚称中国对疫情早期的处理为抗疫赢得了时间。中国呢，作为最早拉响全球抗疫警报的国家，即使在当时信息还不全面的情况下，当机立断，果断决策，坚持早发现、早报告、早隔离、早治疗，为抗疫赢得了时间，减少了感染和死亡。那么我想这样的一种成绩得到了世界所有国家的这个科学家和医学专家的认可。那么中方呢，也支持在全球疫情得到控制之后，全面的评估全球应对疫情工作，总结经验，弥补不足。但是我们也认为这个工作呢，是要需要科学专业的态度，需要坚持客观公正的原则。眼下中国东北、华北等一些地方的人们正面临新一波疫情的反扑，封城、封路、封门等中国特色的强制措施再现。湖北籍的法律人刘四新指出，集权专制的中国和崇尚自由民主人权的欧美国家对疫情的管控模式很难互相照抄。他认为，台湾和日本的政府主导、民众自觉防范的成功经验值得各国借鉴。当然，这次疫情最初欧美国家确实应对的是手足无措，但是是不是说只有中国大陆这一种高强度的强制性模式呢？是不是由台湾这种模式、日本这种模式更好呢？从我的角度看，我肯定认为是台湾和日本这种政府倡导又不动强制手段、公民自觉隔离的手段，肯定是比大陆这种强制性手段更好。关于世卫组织与中方的关系和新冠病毒溯源问题，华春莹表示，那么中方将继续坚持世卫组织发挥关键领导作用，我们也将继续同世卫组织密切的沟通和合作，我们也同时呼吁其他的国家也给予世卫组织工作呢相关工作坚定的支持和必要的协助。但同时有一个立场或者中国的一个态度，我想再重申一下，就是我们坚决反对将有关溯源问题政治化，因为这无助于国际社会团结抗疫合作。谈到疫情问题政治化，台湾财团法人生物技术开发中心负责人涂醒哲表示，世卫组织受到中共多年干扰，许多部门被中国官员把持，台湾在此次防疫治理方面虽然积累了成功的经验，还是被排除在世卫组织和世界卫生大会之外，这是典型的公共卫生问题政治化，违反人道，有害于人类的健康事业。中国都
这个英文本身就是非常的政治化，也就是他其实就是用政治的理由来干预这个防疫，所以这个政治真的在干预的其实是中国，不是美国、索马里奥其他国家。每个国家的卫生官员、每个国家的医师都很想知道这病是怎么来的，那怎么样才能够预防，那怎么样治疗，未来怎么样能够不要发生这种事情。所以这个理论上是非常科学化的，早早如果中国不政治化的话，那他应该说请大家赶快来帮帮忙保住蓝眼。在 SARS 的时候他们隐匿了说三个月，但是一旦世界卫生组织公布以后呢，包括台湾、那个美国还有一些国家等等一起研究，三个礼拜就把病毒弄出来了。那这一次他们还是隐匿了非常久，还一直说这个不会人传人等等，所以这个部分啊，其实都是非常政治考量，不是科学防疫考量。这个世界卫生组织谈得在做得非常离谱，非常无能，坦白讲非常不专业，当然是中共政治不介入这样子的做法，坦白讲这是非常非常不应该的，只会遭天谴。这位台湾执政党民进党政治人物指出，鉴于美国拜登新政府重回世卫组织，他呼吁这个联合国机构进行大力改革和重组，接纳台湾为会员或观察员，并避免将来再次发生与处理新冠肺炎不力这样的严重失误。就在蓬佩奥卸任前分享有关武汉病毒所的情报后，世卫专家组在武汉展开溯源调查，舆论目光再度投向武汉病毒所和 P4 实验室之际，一篇来源于官方新华网的文章在中国网络刷屏，文章题目是《热搜爆了，这个美国病毒基地藏不住了》。1月21号发表的这篇文章写道，被华春莹点名的美国病毒基地德特里克堡冲上热搜第一，中国外交部至少四次呼吁美方说出德特里克堡基地真相。中共党媒人民日报也发微博应声附和，质问该美军生物基地的关闭与新冠疫情之间的关系，以及可否邀请世卫组织或国际专家组赴美调查疫情起源。对此，以科技打假闻名的网络大 V 方舟子发推文称，人民日报战狼外交官真是愚蠢至极。推文说，国际学术界公认新冠病毒不是人造的，他们为了把它赖给美国，却要说它是人造的。如果新冠病毒是人造的，就只能是在中国实验室造的，因为目前的技术只能改造已有的病毒，而与新冠病毒最相似的蝙蝠冠状病毒都是在中国发现的。方舟子认为，战狼们图一时口舌之快，却在败坏中国名声。密切关注新冠疫情起因和武汉肺炎早期应对的刘思欣表示，在调查做出结论之前，在开放的社会，人们有各种合理怀疑，包括对 P4 实验室的怀疑都是正常的。没有结论之前，人们是可以进行各种合理的怀疑的，他可能自然界的，也可能来自 P4 实验室，你不能不让人怀疑啊。你可以禁止国内的人怀疑，但你没法禁止国际社会怀疑啊！为什么说开放的社会比封闭社会更好、更有活力呢？就在这里，它更能解决问题，更能在问题出现的第一时间做出正确的反应。1月9号，就在世卫专家组启程前夕，英国《星期日邮报》记者约翰逊·布克斯报道说，数百页跟最高机密的武汉病毒研究所做的研究有关的信息遭到删除。报道指出，由国营的中国国家科学基金会网站发布的超过300项研究的详细内容不复存在，其中包括许多调研动物感染人的疾病的研究资料。武汉疫情追责人士张海表示担心，世卫专家受到制约、诱惑，或者为了迎合官方宣传，最终无功而返，以至于维权追责的遇难者家属们被当局安上罪名，秋后算账。世卫组织到武汉来了，他们是特别紧张、特别紧张的，而且我们很多家属也关注到世卫组织。为什么？世卫组织如果他被打动了、被诱惑了，那很多东西都可以改变，那就是真的黑的变为白的。我们这些人的发声，第一是没有希望了，第二就会地方当局啊，就会有借口了，正当名分的给我们扣上罪名。去年4月19号，北京端点星网站的90后志愿者陈梅、蔡伟等人因为记录遭删除的网上涉疫情敏感信息而遭到抓捕，至今仍被关押。
此前，武汉作家方方因发表《封城日记》而受到民粹主义者的围攻谩骂，公民记者张展不久前被寻衅滋事判刑4年。不顾个人安危，冒险拍摄武汉疫情实况的公民方斌、陈秋实被抓，近一年后至今仍未获自由。独立媒体人、前央视主持人李泽华去年2月前往武汉病毒所实地拍摄途中，被不明身份车辆跟踪之后遭警方带走，数月后获释，但已遭禁声。本周早些时候，美国之音联系对疫情问题直言不讳的武汉维权人士张毅未果。据其他武汉市民披露，张毅被旅游数天，目前去向不明，手机关机。一名熟悉张毅的人士对美国之音表示，张毅此时被旅游应该与封城一周年和世卫专家进入武汉调查有关。美国之音叶冰华盛顿报道。为了解构中共领导下的中国通过疫情考验的这个论述，华盛顿一家专门研究中国共产党的非营利组织高等中国研究中心公布了最新的年度报告，发现主要的原因在于中共严格的言论审查与官方强力引导舆论走向的宣传手法起到了一定的效果，尤其是在国内维持政权稳定上。在这一份名为《新冠病毒与中共的韧性》报告中，高等中国研究中心总裁兼执行长吉特梳理了中共在疫情下的叙事3阶段。第一，是中央领导不能受指责；第二，通过严格的言论审查和传播正能量引导舆论；第三，把病毒起源都推给其他国家，都是外国的错。吉特透过电子邮件回复本台，我请我的同事代读。中共无法隐藏或扭转，尤其是武汉人遭遇的苦难。人们对官方一开始隐匿疫情资讯是不满的，然而中共的宣传确实在内部有效地扭转了舆论方向。虽然中央政府和湖北地方官员都涉及了隐瞒，但过错最后都由地方扛。在舆论操控引导下，党中央与习近平躲过了责难。地方政府成了替罪羊。报告认为，中共这种大内宣手段在维持国内稳定与挽回自身形象方面确实发挥了一些功效。然而，这篇报告的所有共同作者都认为，中共把这一种的宣传和叙事方式输出到国际社会，在恢复中国的声誉上并不成功。高等中国研究中心董事会成员之一的沙特是乔治华盛顿大学艾略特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他28号在美国国会下属的美中经济及安全审查委员会听证会上就说，尤其是去年疫情肆虐期间，中国在外交上的失败，凡事都要管的习近平当然要负全责。过去4年，美国也许在孤立中国的工作上没做好，但中国的做法也导致自己的国际声誉声名狼藉，包括与印度的边境争议，因为病毒起源调查而对澳大利亚的无理施压，中共对自己身处的国际环境显得紧张不安，而这反而能成为接下来美国总统拜登政府可以重新团结盟邦的一个资产与筹码。中共看似战胜了新冠病毒，有了更强免疫力。报告的另一位作者之一，哥伦比亚大学政治学教授黎安友在探讨中共的做法为何仍能得到中国民意的认同与支持的专章中就提到，原因是中共对信息的高压管控、高效的政策绩效、正常的民族主义兴起和对中国政权与其他替代中共方案的恐惧。新冠肺炎疫情并没有成为中共重蹈苏联当年覆辙走向政权解体的切尔诺贝里时刻，但李安友说，中共政权的变数关键在台湾和习近平自己。他在报告中说，一旦中共对台湾发动战争并且输掉了，这对中共政权是一种羞辱，也会激怒公众，而出现影响习近平的疾病或是意外事件，也可能引发他2022年延长任期的危机。但李安友认为，中共在乎的是政权稳定，会尽可能确保这些意外不会发生。吉特就说，习近平为了追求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统一台湾会是他重要的政治遗产一部分。但吉特认为，习近平会避免冒险对台一战，因为中国的历史表明，若无法确保在短时间内取胜，采取攻打台湾的冒险举动一旦失败，会摧毁中共政权的稳定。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郑重生华盛顿报道。
听众朋友，1月18日开幕的世界卫生组织执委会会议于1月26日闭幕，期间恰逢美国新总统拜登任职，拜登逆转前任特朗普，决定终止美国退出世卫原定日程，也无疑受到了关注。由于世卫秘书长谭德赛明年首任期满，美国等国家对秘书长人选角力将是未来一年国际公卫政治大事。世卫秘书长五年一任，谭德赛2017年当选，成为来自非洲的首位世卫秘书长，他的首任期限将在2022年届满。刚刚结束的第148届世卫执行委员会讨论的数十项议题中，就有世卫秘书长选举程序，包括使用能判读选票的光学扫描仪，及提醒今年五月世卫大会上决定候选人旅行经费等议题。如果不考虑疫情的影响，根据世卫原有的议程，秘书长选举程序将在今年4月启动，将通知各会员国提出秘书长的候选人。8月至10月，候选人出席各个区域的委员会议，世卫约在10月公布选举人的名单。如果有多国提出候选人，第一次候选人论坛在11月进行，但执委会成员国听取候选人愿景说明后，2022年第一季度可望提出最终的3位候选人名单，再由194个会员国在2022年的年会上投票。众所周知，谭德赛在疫情爆发初期多次为中国美言，连中国大陆人都心知肚明，所以戏称他为谭书记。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则指责世卫是中国的傀儡，也因此决定要退出世卫。特朗普2022年4月决定暂停金元世卫，并于5月宣布退出，原定今年7月生效。当时不少美国共和党议员将矛头对准多次为中国说话的谭德赛，纷纷透过决议要求美国行政部门等到谭德赛辞职下台后才能恢复金元世卫。美国新总统拜登却要重返世卫，他在就职前曾表示，在美国与中国竞争并向北京纠责其贸易、科技、人权与其他方面侵犯作为之际，如果联合理念相近的伙伴捍卫共同利益及价值，将能使美国更处于更强而有力的位置。新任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认为，中国在习近平上台后放弃韬光养晦，明确显示要占据世界主导地位并制定规范标准，因此美国不能从世界后退，从国际机构后退，否则会让中国以他们的方式而不是以美国的方式来重新定义这个世纪。拜登在就职美国总统的当天连签17项行政命令改变前总统政策，包含致函联合国秘书长与世卫组织秘书长，表示撤回特朗普政府退出世卫的决定。拜登在信函中表示，世卫在世界对抗2019冠状病毒疾病疫情及其他无数对全球卫生安全造成威胁的事件中都扮演关键角色，在对抗这些威胁与促进全球卫生与卫生安全上，美国会持续充分参与并做世界的领导。美国众议院共和党领袖麦卡锡对此不满地表示，世卫未能在疫情初期快速应对，但特朗普政府不是要求世卫换批领导并进行改革，反而是奖励失败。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共和党首席议员麦考尔并不反对美国重回世卫，他在拜登任职第二天表示，他同意继续与世卫往来，因为如果想赢得比赛，人必须在场上，不可能把球带回家，然后从内部带来改变。
他表示，美国需要在联合国内取得更大影响力，尤其在世卫，所以他主张持续与他们来往，但美国仍必须呼吁或迫使秘书长谭德赛下台，为疫情负责。重返世卫组织的美国当然是不希望让谭德赛连任，但是否能成功呢？中国在世卫的发言权仍不可低估，因为中国常年在非洲经营，对非洲国家有重大影响力。美国及欧盟的官方立场是表示支持世卫，但尚未表态是否支持谭德赛连任。听众朋友，以上是今天的要闻分析，由肖曼编播，感谢 FarPeace 的技术合作，也感谢各位收听。中国自称在控制疫情方面做得很好，清零政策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另外，南非新冠病毒变体来袭，会不会避免免疫抗体？大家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叶凡。自从一年多前武汉爆发新冠疫情以来，中国政府一直采取严厉的手段来达到所谓的零感染。虽然中国官方的统计数字受到外界的质疑，不过中国自称做得很好。有观察人士指出，中国的相对成功现在有伤害国家的风险。那这种抗疫相对成功把中国带进哪些误区？中国为清零政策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另外，中国是否有意愿配合世界卫生组织的调查小组，彻底来清查病毒的源头，避免将来陷入类似的困境？今天我们邀请美国对外关系委员会全球健康高级研究员黄延忠博士来分析和点评。黄延忠博士，非常感谢您参加今天的访谈。不客气。那黄延忠博士，您在《纽约时报》上发表了一篇题为《中国在控制疫情方面做得很好吗》这样的评论文章。您指出中国在遏制病毒传播方面做得相对的成功，可是现在给国家带来了伤害的风险。那首先是给民众造成了一种错误的安全感，请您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么说呢？我首先说这个题目其实不是我自己写的，是编辑后加上去的然后这个对中国造成了伤害，这样这个是从英文稿里面翻译过来的。我是觉得我是认同中国所采取的防疫措施实际上是取得了比较大的成果的，就是这个不论是从官方的统计数据来讲，还是就是根据这个血清就是抗体的检测来讲，好像就是确实就是中国的就是说这个抗疫啊是措施是取得了很不错的成效。一个研究就表明，就是说离武汉越远的，就是其实就是说他这个民众他受到的这种感染的就是比例就越低，而这种我们说的这种感染比例通过抗体检测发现，就证明他以前的感染程度嘛，也说明了就是说好像就是这个目前的感染措施是有就是到目前为止他所采取的这一系列围堵措施是能够有效的把这个感染率给压下来的。但是呢就是说这个呢就是像中国我们说的，就是有时候你做的最好的之后，它本身又蕴藏了一定的危机在这里面。这里面的问题就在于你如果有大部分的人都没有接触过这种病毒都没有被感染过，那么它我们在面临着这样一种它本身传播非常快，而且很多是通过无症状患者传染的这样一种病毒的情况下，他们实际上本身实际上就是风险就是有的这个就暴露在这个病毒的这个感染的这个风险之下，其实本身可能性还是蛮大的。尽管在中国我们说可能是国内已经基本切断了所谓的这个传播链条，但是因为有输入性病例进来，只要有一例的话，它就会很快就会酿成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我们说的这样的一个爆发所以说这样的来说的话，实际上这个风险是存在的，而且在某种程度上还是比较大的。但是呢正因为就是说大家觉得就是
因为中国的抗疫措施非常成功，大家觉得我们都很安全，大家好像周围也没有什么人戴口罩，地方都不戴口罩了，所以说的话，这也造成了一种比较就是虚，我们说的就是说不真实的这样一种安全感，这样一种不真实的安全感就使得就是老百姓呢就觉得我干嘛要去打疫苗，我干嘛要采取积极的防疫措施呢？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实际上就使得这种风险呢又进一步加大。对，就像您说的，现在这种病毒因为来得非常的凶猛，而且非常的难以防控，所以这个风险还是很大的。可是呢，您在评论中说，在去年九月，中国的财新杂志发表了一项对中国六个省市的这个调查，只有不到四分之一的人认为自己和自己的亲戚会有感染的风险。那这种安全伪安全感在多大程度上是，比如说是政府官员或者国家的卫生官员的宣传造成的？在那个您说的这样的一个调查里面，他还提到一个，就是说不到大概差不多15%的人认为他们的社区这种疫情爆发的可能性几乎没有。同样一个这个调查呢，也说明就是这个他们的决定是不是要这个接种疫苗，这个公共官员啊，就是这个医务工作者的这个影响还是蛮大的。在12月份的一个常州好像做的一个调查也说明了这一点。所以说他们的这种决定，他们的这种感知实际上是与这个公共卫生官员，包括这个医务工作者的他们对风险的这种评估是很有关系的，很有关联的。我们也看到，就是包括中国公共卫生的官员从11月、12月份开始，他们也觉得就是对公开出来讲，就说这个我们呢很安全，目前就是普通民众没有接种这个疫苗的这样的一个紧迫性实际上我看就是到这个月的时候，还有这个公共卫生官员这个出来讲这件事所以这样子的话，实际上就是给民众也有这样的一个错误的印象，就是我们很安全，我们没必要问为什么要去接种疫苗呢？如果我们都已经很安全的话。那如果现在西方的国家，不是如果，现在西方的国家都在努力的推广疫苗，而中国在这方面，一方面是大量出口，一方面是减少国人接种疫苗的意愿，那今后会不会产生一个免疫差距？这样的话，中国会陷入一个什么样的困境？它不能永远就是进行这个闭关锁国和外界割断联系这样一个状态。对，实际上这个问题呢，就是说，不少的就是公共卫生方面的官员啊，或者是专家呢，他可能就是说，因为只是关注公共卫生，实际上如果你看把这个政治这一块、外交这一块的这种考量再放进来的话，我们可以设想这样一种情景。到就是今年秋天的时候，如果西方国家它的这个疫苗接种比较顺利的话，因为他们的就是疫苗它的这个有效率比较高嘛，所以相对来说就是不用那么太多的人接种疫苗，而且有一部分人可能已经实现了免疫，因为得到这个新冠了嘛，所以说他大概就60%-70%就可以了，他就60%-70%如果在秋天的时候能够达到群体免疫的话，他们就说首先内部可以开放了，是吧？这个生活可以逐渐恢复正常了，然后就说这种国与国之间、西方国家之间也可以开放了国境了但是如果中国没有实现群体免疫，到那个时候现在这种情况还可能性还蛮大的，那么就必须维持现有的这一系列的就是严格的这种我们说的围堵措施，包括就是基本上的关闭国境这个限制人员的进来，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就是说会对就是中国的形象造成很大的损害，因为就是人家可以说
现在我们虽然一开始我们就是抗疫做的不咋地，但是我们现在通过这个有疫苗出来，我们通过这个疫苗大规模去四线群体，我们现在生活恢复正常了，为什么你们现在还在那边闭关守国呢？是不是这样子的话就会有对中国的现有的抗疫的手段这个抗疫模式甚至中国的形象本身都会受到比较大的损害其实。那这个中国一直对新冠感染采取零容忍的政策，复旦大学上海公共卫生临床中心的党委书记卢洪洲他最近呢对中国媒体说，无论花多大的成本都要维持清零政策，这都是值得的。那你怎么看中国政府采取的这个零容忍政策，它能持续多久？那国家和民众又要为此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呢？我这个当时这个动态清零的政策主要是因为就是在二月底三月初之后，我们看到就是说疫情大幅度缓解，就是这个病例大幅度下降。那这个时候呢，政府为了就是维持那个很低的感染率呢，就采取了这样的一个清零政策。这个政策呢本身当时我觉得推出来是有它的就是意义的，而且是有合理性的。但是现在就到了这样一个程度，就是说人家都就特别是老百姓养成了这样一种思维定势。就觉得我们必须要就是跟这个零感染就是就不能够就是容忍就是与病毒共处，就是只要有一例我们就要把它消灭，是吧？在这样一种情况下，就是说特别是我们考虑到现在这个疫情已经从单个的孤立的这种少数的爆发变成了在多个城市多点爆发，甚至在社区爆发这样一种包括农村爆发的这种情况下，你要再继续维持这样的一个政策，实际上的代价就会越来越大，它更不用提我们说的它的社会代价，有多少的这样子的我们说的这个不少人就说没法回去特别是海外的华人没法回去探望自己，比如说有些父母病危了都没法回去这样子的，就是说当然国内我们也看到在通化也有很多的就是因为封城他的这个生活必需品都成了一个问题所以说这里面实际上社会成本经济成本我们就不用说了，实际上是非常非常大的。这个要一直要这样持续下去的话，其实本身它是一个很大的挑战。那这个还有一个大家全世界都在关注的问题，就是1月28号世界卫生组织调查小组结束了在武汉14天的隔离，开始调查这个病毒的源头。那您认为这个调查应该从哪些方面来着手？我这个调查当然我对不是这个专业，所以我没法就是说对这个科学家就是特别世卫组织他们本身的调查指手画脚。我一般来说的话就是现在他们只有两周的时间在当地进行调查。一般的来说认为呢他们会跟中国的同行交换资料交换信息。如果有可能的话，我倒是希望他们能比如说这个做一些就是实地的这种我们说的就见一见比如说医务工作人员患者就是能够还原一下当时的情况，实际上对这个调查这个新冠这个疫情的溯源我觉得是蛮有帮助的。当然就是说很多就是应该就是我觉得应该把它作为一个科学的问题而不是一个政治的问题来看待。如果科学家觉得他哪些地方要去哪些人要见，我觉得这个实际上还是应该就是给他们创造这样的条件。那现在世卫组织的调查小组和中国政府达成了什么样的条件，现在也没有什么透明度，大家也都不清楚。所以呢这个美国总统拜登说如果他对这个调查不会全盘的接受，美国要会依靠自己的情报来收集这个资料。那您对这个调查结果是一个什么样的看法？有没有信心？我如果我们把这次的调查看成是一个比较广泛的这个新冠溯源的调查的一部分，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好的开端。但是呢如果把它当作一个就是说两个礼拜我们就
结束调查，结果就出来，然后就不再继续下去。我觉得这是一个有点像走过场的这样一种形式。实际上真的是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其实这种调查它的意义就不是特别大了。当然就是说美国说他会利用他自己的能力进行调查，我也不是很看好，因为我们也看到就是在上一届政府在结束之前抛出来一个报告，就是把这个可能就列出了一系列的证据，认为这是一个实验室的泄露。但是所有的证据我们看了都没有一个实锤，我们说的都是一些就是说旁观性的一些证据。那现在这是上一届政府，现在这个拜登政府宣布要重新回到世界卫生组织，这其中的这个力量平衡会不会有所改变？会有一些改变啊。这个因为拜登他不仅要回到世界卫生组织，而且我想他们就是这届政府还应该在世界卫生组织的改革方面将起到比较领导的作用。那这里面就涉及到两个国家之间的角力，因为中国在这方面对世卫组的影响力也是蛮大的所以我们还是静观其变吧，应该是。好，非常感谢黄博士。好，感谢美国对外关系委员会全球卫生高级研究员黄延忠博士我们做的分析和点评。各位听众，近来有不少分析指出，中国领导人习近平似乎已准备好利用自身的优势来与新上台的拜登政府较量。美国《华尔街日报》在题为《习近平以经济牌与疫苗外交迎战拜登政府》的文章中指出，习近平及其副手最近几周发表了基调乐观的讲话，宣扬了去年在控制新冠疫情和消除农村贫困方面取得成功。他们将中国描述成一个负责任的大国，称中国在全球经济陷入低潮、地缘政治紧张局势升级的情况下发挥了稳定的引导力。他们也把越发紧张的地缘政治局势归咎于美国的好斗。拜登上任后也暗示说，美国团结盟友，以多边主义手段在贸易、人权等问题上制衡中国。然而外界注意到，习近平一直在寻求用自己的外交胜利来抵消源于美国的任何压力。习近平最近在达沃斯经济论坛题为《让多边主义的火炬照亮人类前行之路》的致辞中，习近平未点名的就新冷战、分裂对抗等提出警告。他说，在国际上搞小圈子、新冷战、排斥、威胁、恐吓他人，动不动就搞脱钩、断供、制裁，人为造成相互隔离甚至隔绝，只能把世界推向分裂。另一方面，白宫发言人沙奇26日在回答外媒记者提问拜登是否将华为继续列为实体制裁清单及加征关税时表示说，我们将打算多用点耐心处理与中国的关系，这当然包括追究中国的不平等与非法的行为，确保美国科技不会被中国用于军事扩建。Making sure that American technologies aren't facilitating China's military buildup。再来看看《华尔街日报》的分析，文章认为，自拜登在2020年11月的总统大选中获胜以来，一项新的亚太15国贸易协议已经在中国的积极推进下达成。中国还与欧盟达成了一项投资协议，克服了因当时即将上任的拜登政府提出关切而出现的障碍。《华尔街日报》的文章写道，中国经济稳定复苏让习近平在与那些仍苦苦应对新冠疫情及其经济后果的国家打交道时可以更为强势。
尽管如此，中国仍面临来自国内外的一些重大挑战。许多国家都对这个超级大国的强势外交策略越来越警惕。例如，中俄投资协议尚未得到批准。中国必须克服新冠疫情带来的长期经济影响，还要化解人们对中国新冠疫苗有效性越来越大的疑虑。官员们原本希望中国的新冠疫苗能够在世界各地赢得人心。华尔街日报的文章继续写道，中国希望拜登能够让美中关系进入一个较平静的阶段。随着特朗普政府与北京方面在贸易、技术、新冠疫情和一系列的问题之上发生争执，中美关系出现了巨大摩擦。上海复旦大学国际问题研究院院长吴兴博则称，中国在相对于有利的地位，能够抵御美国的压力，同时通过提供经济帮助和疫苗来赢得国际支持。他表示，相比之下，拜登将掌管一个比较弱势的政府，他必须首先应对国内的疫情，管理经济复苏，改善种族关系。吴兴博说，虽然与美国的不稳定关系仍然是中国面临的风险，但与特朗普相比，拜登在向北京方面施压时可能会更有分寸，这也是中国外交政策圈内的普遍观点。他表示，今年北京方面更有自信，拜登回来了，但美国无法强势回归。一些分析还认为，中国的信心可能预示着为维护自身利益，中国可能采取更强而有力的行动，包括压制动荡地区的反共意见人士，以及为维护领土主张而进行的军事力量展示。习近平还加强了对军队的控制，上个月通过的立法改革将更多的决策权赋予了习近平领导的中共中央军事委员会，而不是政府。文章指，分析人士称，一个潜在的导火线是台湾。中国政府已表示不排除以武力收复台湾。过去一年里，中国军方在台湾附近出动军机，开展海军调遣及武装干预演习的力度进一步加大。据台湾国防部统计，2020年一共有380架次的中国战机飞入台西南防空识别区，今年以来则已经超过了12架次。台北的国防安全研究院在去年12月份的一份报告中说，近年来这类飞行的频率和强度明显增加。相比之下，2017年中国飞机在台湾附近只进行了20架次远程飞行。文章又说，美国学术界担忧中国可能更加激进。华尔街日报援引斯坦福大学的研究员梅慧玲表示，中国政府希望将这类的行动常态化，这样大家就会接受这种扩大后的存在。我认为我们将看到一个更具有对抗性的中国。他说，中国将不仅更加激进，而且会越来越觉得自己的激进行为是合理的。即便如此，中国政府的利益仍面临的重大风险。新加坡退休高级外交官考斯甘对《华尔街日报》说，习近平精明实际的外交政策令全球担忧，中国行为的国家事实上结成了结盟。他说，没有人会躲着中国，但每个主要经济体在与中国打交道时都会更谨慎，更有保留。考斯甘说，美中关系仍然是北京方面的主要担忧，因为拜登政府可能会在经济、安全、技术和人权等一系列问题上采取更有序、更有条不紊的方式与中国打交道。华尔街日报的文章总结说，围绕在到底哪一国才是新冠疫情罪魁祸首的外交争执似乎还将继续下去。
尤其是在世卫本月批评中国拒绝被派去进行新冠病毒溯源的调查人员入境之后，中国政府之后已经允许世卫专家小组入境。专家小组14号抵达中国中部城市武汉，这次疫情最早的爆发地就是武汉。据《华尔街日报》指出，美国对外关系委员会全球医疗问题高级研究员黄延忠说，中国政府向发展中国家提供或捐赠中国疫苗已赢得好感，这一努力可能会因为不断扩大的公信力缺口而受阻，特别是在新的试验数据显示，中国科兴生物研发的疫苗远不如人们从前认为的有效之后。中国面临的另一个问题是，世界似乎不大愿意接受中国的示好。皮尤研究中心公布的调查结果显示，美国和其他13个发达经济体国家的公众对中国的看法在过去一年中明显恶化，这在很大的程度上是由于人们认为在新冠疫情最初爆发时，中国政府处理不当。以上是由夏荣编播的《中华世界》，感谢居立的技术合作及您的收听。大国攻略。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美华，欢迎您收听大国攻略。我今天要谈中国和印度，但今天的重点不是中印冲突，而是疫苗外交。向来擅长搞各种大外交手段的应该是中国，但是中国在疫苗外交的这个问题上遇到了印度这个强劲对手。怎么说呢？因为印度是世界最大的非专利药和疫苗的生产国，印度在医药领域可能比中国还更有优势。2018年，或许您知道有一部电影叫《我不是药神》，说的就是一个中国人去印度代购抗癌药的故事。我们三千元的药，只卖2000，5000块钱一台箱子。您刚听到的是电影里的一句台词，因为印度的药价格便宜，即使是仿制药，但是药效成分几乎一模一样，价格便宜很多。我采访了住在印度新德里附近的一个台湾人吴炳林，他在印度住了6年，有切身的感受，来听一下他在印度买药的经验。印度当地的药的确是很便宜，价格是很便宜的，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它真的是便宜到很夸张，买富拿腾，结果那个价格是低到让人没有办法想象。嗯嗯，除了这个案例之外啊，台湾其实一直有人在从印度进口血凝药，然后还有那种抗癌的原厂药，一个月的疗程要20-30万台币啊。嗯，在印度买联名啊，那个同样的药，其实它是不同的厂做的，可能只要3-4万台币，也就是接近10分之1的价格。嗯，印度的制药业啊，全世界上很有名。嗯嗯，就世界出名的。印度人自己啦，他们去药房买药啊，基本上也就是几十块可以买到很多药。嗯，他们没有健保哈，没有全民健保，但是老实说，在药物的购买上，其实对于大家都是可以负担的啦。哦，大家都可以负担的。那印度政府这个月提出的那个 Neighborhood First 计划，这个计划是怎么样？如果理解出来说，我们印度是世界的药局啊，我们印度是开发中国家制药业的最后的希望啊，嗯哼，我们印度是南亚洲的真正的老大，嗯，莫迪这样说，嗯，然后疫苗最好像是他的其中一个筹码，嗯哼，其实他们这样讲也是对的啦，在整个南亚，印度基本上是最先进、最有底气的国家，你们看他附近不丹啊、尼泊尔啊、斯里兰卡、马尔地夫啊、缅甸啊，不只是制药业啦，他们很多经济活动本来就是依赖印度进行的。包含汽车产业啦、纺织业啦等等的，他们本来就是依赖印度很大嘛。嗯，那他们现在有一个疫苗出来，让他们重温一下当老大的快感。所以这个月提出的邻居优先的口号，就是说，虽然印度自己也是很急需这个疫苗嘛，因为他们人口这么多，嗯，全部打完其实也是要很长一段时间，但是他们分出了不少的疫苗数量是供给
或者是半买半销售给附近的邻居，啊，阿富汗啊、毛里求斯、柬埔寨等等的。嗯嗯。那这些国家，老实说了，有些国家其实原本是比较亲中国的。嗯哼。像是尼泊尔，像是柬埔寨。嗯，他们这些原本都是在经济上或者政治上都是比较亲中国，嗯，然后甚至因为是附庸于中国，所以对印度是稍微带有一点敌意的，嗯，尤其是尼泊尔最近是很严重的。嗯，但是比方要送他们疫苗，他们当然也不会说不要，所以算是一个发挥的地方。嗯嗯嗯，好的，谢谢吴炳麟。印度政府提出邻居优先的计划，要送2000万剂的新冠疫苗给南亚的国家，显然是要和中国打擂台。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被问到印度的疫苗外交的这个问题的时候做了回应，他说，选择哪种疫苗应该由各国自主决定，不应该有恶性竞争，更不应进行所谓对抗。好，接下来我们来听印度弗莱明大学的教授刘奇峰老师给我们解读为什么印度在疫苗外交这个点上可以和中国抗衡。我觉得印度能做疫苗外交是它的基础的医药的制造实力很强。嗯，它也许在研发新药上跟美国的药厂比起来可能没有那么强大，但是它在制作复制学名药的这一点是非常强大的。其实这有很长久的历史啦，就是印度常常可以复制一些美国药厂的学名药，然后用很便宜的价格卖回美国，所以有很多比如说癌症病人或者是一些需要一些特别用药的病人，因为美国美欧的药价很贵，所以他们就会去转买印度的学名药。嗯，它便宜很多，但是它的药效基本上跟原药是一样的，所以可以说就是这样肯定了他们这种复制制造的能力。嗯，那这一次印度制造的疫苗呢，它现在有好几种疫苗正在同时的进行，其中比较大的一个是阿斯利康的，就是挪威跟英国的药厂的跟牛津大学合作的这一剂疫苗，另外一剂疫苗是他们自己研发的，叫 Covaxin。嗯，那这两剂它的好处就是说它不需要像美国的疫苗一样需要在-70度冷藏，因为冷链的运输在印度是一个问题，因为有很多地方都没有电。那印度研发的疫苗呢，它只要在-2度到-4度或者是在差不多0度上下的温度，在一般的冰箱就可以储存，那这个运送到第三个世界国家是很方便的，所以它有这样子的制造实力。嗯，然后其中一个制造的一个很大的这个印度公司叫做印度血清研究所。嗯，它制造了全世界65%以上的疫苗。它有一个统计，就是说全世界65%的儿童打的疫苗，其中有至少有一支是这个血清研究所制造的。然后它制造了非常多种疫苗，从白喉啊、破伤风，嗯哼，然后一些肝炎或者是麻疹，一些比较广泛应用的传染病的疫苗，还有包括狂犬病疫苗，它都有做。所以他们有很强的制造研发实力，这个在供给方面是没有问题的，而且他也获得了英国牛津方面的授权。嗯哼，所以印度要从事疫苗外销，其实它有它的底子在。嗯哼，血清研究所是印度最大的疫苗生产基地，我看到有报道说它每个月制造大约6000万剂的新冠疫苗，而且它的产能还持续的在扩张。其实印度疫苗外交尤其是针对就是印度洋周边国家，这个当然有它的政治意味在，因为之前在中国一带一路的这个包围之下，其实印度在应对中国一带一路攻势的时候是比较被动的。嗯，尤其是在斯里兰卡、在尼泊尔、然后孟加拉这些基建方面，印度的实力当然没有办法跟中国抗衡。嗯，所以这时候好不容易他们找到了一个可以反攻抗衡的机会，所以印度现在非常快速的就把很多疫苗都已经送出去，像前几天才送给了尼泊尔大概100万剂吧，然后孟加拉也是，嗯，斯里兰卡现在正在洽谈中，还有他还要扩及到像阿富汗还有周边的一些国家。嗯，那孟加拉他们当初其实是跟中国科兴有洽谈，就是说要拿他们的11万剂疫苗，但是中国政府开出了一个条件，就是希望孟加拉可以负担部分的一些研发费用。哦，那孟加拉就拒绝了，所以他们就转向了印度。嗯，然后印度就说免费，不需要付任何的费用。嗯，所以在这点上印度还是有它的优势在的。嗯嗯嗯，而且印度的疫苗的品质跟中国疫苗的品质比起来是不是也有差别？
印度疫苗它有两种最主要的，一种是它完全就是复制牛津跟阿斯利康合作的，那个当然它已经经过验证了，所以它的有效率大概是有一说是从62%到90%，所以这个比较值得信赖。那另外一种就是比较像中国的用腐病毒做的疫苗是 Covaxin， 但是这个算是比较少，所以整体上来说印度疫苗的风评跟中国比起来那还是至少有些微的优势了，我觉得整体上是占优势的，因为非洲很多国家还有第三世界国家用印度疫苗的历史还悠久哦，所以他们基本上信任它的制造的这个品质。嗯嗯嗯嗯，所以就说印度长期以来有研发药的这个实力，那所以周边国家也都信任它，那这一次遇到这次疫情，印度刚好有这样子的优势跟邻国建立一些友好的关系。是，这次疫苗外交的速度很快，这以往面对中国一带的态度是比较被动的，但这次印度采取了比较主动的抗衡的办法。嗯嗯哼，那最近看到的一些消息，一个就是说印度媒体传出来印度政府要决定永久禁止抖音、百度、微信、阿里巴巴和小米等59款的 APP 嘛，那这个事情在当地的反应是怎么样？那是不是那个微信呢，那些都不能用了吗？微信的话从去年5月开始就不能用了，因为我自己要装微信，所以就尝试要进入的时候他马上就说你要提供当地的电话，然后提供印度电话就不能送这个验证码。那抖音的话最近是传出就是永久禁用，所以抖音驻印度的他们大概有2000人的团队开始裁员了。哦，好好，所以这应该是就是这应该是真的，就是印度政府应该是把它已经变成一个政策，所以抖音才会知道这个才会开始裁员。其实微信、阿里巴巴还有支付宝那些用的都是中国人比较多，或者是跟中国有往来的印度商人。嗯，所以印度政府其实很明显送出一个讯息，就是他不欢迎，第一点他不在乎你中国是不是来投资，因为去年春天的时候就他们修正了那个投资的法令，嗯，说只要跟印度接壤的陆上国家如果要来投资的话，每一个案子都要 case by case 都要跟印度政府报备，就是每一个案子都要经过特别审核才能核准。以前这个禁令只有弄在巴基斯坦跟孟加拉这两个国家上面，现在是扩及到中国。所以从2020年在6月的时候是加尔万河谷的冲突事件嘛，就死亡冲突，在此之前在4月5月的时候就开始在边境的不同段处零星冲突了。嗯嗯，那个时候中印关系就开始紧张，然后印度就颁布了这样子投资的法令，所以我觉得他们也是要送出一个信号，就是他不鼓励印度的民间包括商业团体跟社会团体跟中国有过多的联系。嗯哼，第二个，印度其实怕中国用微信渗透出印度的社会，因为之前有传出几个 case， 就是中国会邀请印度的记者到中国去免费旅游，就会说你们来免费旅游来报道，让你们看中国的整个发展有多好，就是基本上做宣传，民间的宣传。嗯嗯，那他们在联系的时候都是透过微信。嗯，然后最近有一个间谍的案子，有一个印度的记者跟国防部关系还蛮近的。嗯哼，他被德里警方逮捕，然后控诉他的罪名就是他拿了中国情报单位的钱，然后写一些对达赖喇嘛不利的消息，第二就是中国情报单位想要透过他跟印度国防部的关系去窃取情报。嗯，然后他们在联系的时候当然也是用类似的软体，这样以躲避这个印度政府的追击。所以我觉得禁止这些 APP 的另外一个信号，也就是他不希望你过多渗透到他的社会，也不鼓励你来这边投资。嗯嗯嗯，就感觉到好像印度不一定是对抗哈，就是说要跟中国别苗头或是巩固自己地位的这个态势其实是在持续的。那最近有另外一个消息是说莫迪颁发了荣誉奖给日本的首相安倍晋三，那这意味着什么？印度日本这种美日印澳这样的四方架构，就是特朗普时代的这种四方架构，因为现在拜登还没有很清楚的说明他的印太政策是什么，印度是不是坚定的信任这样子的一个架构？我觉得安倍获得这个奖，除了他跟莫迪本来的他们的气味本来就比较相同，他们私交也很好，然后莫迪上台之后他跟安倍常有会面，日本也提供了印度一些关键技术，譬如说高铁
比如说一些防卫的这个武器，还有日本跟印度也进行了接连的一些军事演习，特别是在印度洋地区。嗯，所以日本在莫迪政府的战略架构中呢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当然安倍跟他的私交是特别好。嗯嗯，我觉得印度政府也想趁这个奖来对印太战略重视一个讯号，因为安倍他基本上就是策划这个四边架构的人。那那时候叫做民主国家的四边钻石联盟，特朗普上台之后再度的把这个已经冷藏的架构是安倍发明的重新拿出来。嗯嗯，然后这一次呢 Quad 2.0 已经打下了更多坚实的基础，因为整个战略态势也改变了嘛，就是四边联合抗中的这样子一个结构已经形成。嗯嗯，所以我觉得印度政府想要用这个契机送出讯号，就是给相关当事国说印度政府会继续依靠这个四边安全架构呢作为未来继续他们的印太战略的发展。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讯号。嗯嗯嗯，好的，谢谢刘奇峰老师。我们今天谈了印度在制药和疫苗生产方面的优势，但是印度还需要克服的很大问题是它的确诊人数一直居高不下。截至台北时间1月29号上午的统计，印度确诊人数1070多万人，世界排名第二，仅次于美国。所以如何尽快施打疫苗以及如何减少病毒的传播是当务之急。谢谢您收听今天的大国攻略，我们下一次再会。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许波。继新冠疫情这个源头争议之后呢，中西方之间的交锋近日转向疫苗开发和接种的这个战线。针对挪威养老院接种辉瑞疫苗后数十名老人死亡事件，中国官媒指责西方主流媒体刻意淡化死亡案例，利用宣传权力宣传辉瑞疫苗，污蔑中国疫苗。观察人士注意到，中共官媒新一轮宣传攻势主要是回应国际社会此前针对中国疫苗厂家缺乏透明度的批评，掩饰各界舆论对于中国老人不能打国产疫苗的质疑。那么西方媒体有没有刻意淡化挪威养老院死亡事件和辉瑞疫苗之间可能存在的联系？为什么中国把60岁以上的老人完全排除在接种人群之外？国际社会对于中国国产疫苗的担心有没有道理呢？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官媒渲染辉瑞致老人死亡，中国老人为何与疫苗无缘。我们邀请到的两位嘉宾，一位是北京之春荣誉主编胡平。胡先生你好。许波先生好，吴强先生好，听众观众朋友好。另外一位是北京独立时评人吴强博士。吴博士您好。许波您好，胡老师好，各位观众好。嗯，我们看到这个新冠疫情的这个源头争议尚未完结，中国与欧美国家有关这个疫苗研制与接种的这个争论又起。上个星期环球时报连续发表文章，批评西方主流媒体刻意淡化挪威养老院死亡事件，美化辉瑞疫苗，污蔑中国疫苗。嗯，那我就来请教纽约胡平先生，那就请您给我们介绍一下挪威养老院这个死亡事件，它与辉瑞疫苗有什么关系？环球时报所说的西方媒体刻意美化辉瑞疫苗，贬低中国疫苗，这又是怎么回事呢？这个环球时报拿挪威养老院这件事儿大做文章，其实是混淆视听。谈到挪威养老院这件事儿，他是给老人接种辉瑞疫苗死了23个人，那么这不是秘密，这是挪威方面自己公布的。另外死者呢都是高龄80岁以上，而且身体衰弱，患有一些严重的一些疾病。再有呢，挪威养老院平均每天要死45个老人，
那么因此在这个这次死的23个老人中间，有一些很可能和注射疫苗没有什么关系，因为每天都要死，本来就要死45个人。那么经过检查呢，咱们评估是有这个有13个人的死亡大概和注射疫苗的副作用有关系。那么这个副作用到底是怎么回事呢？现在正在研究。那么在挪威的医生他们的研究都是很透明的，不存在任何的所谓阴谋论。你环球时报在这件事做文章，就指责西方媒体双重标准，说你们对注射辉瑞死人这件事儿保持沉默，可是呢又大肆炒作中国的疫苗不可靠，这就双重标准。那么这种说法其实是不符合事实的，因为这个中国的疫苗的问题是一直到今天中国都没有公布疫苗第三期临床试验的测试结果。那有些国家呢已经在采用中国的疫苗，那他们公布的数据呢又互相矛盾，所以就外界就对就敦促中国方面呢应该公布更多的数据。到今天为止中国还没有做出正面的回应。这里并不是西方媒体要美化辉瑞疫苗，贬低中国疫苗。事实是什么呢？事实是辉瑞和莫德纳疫苗和中国的疫苗还处在不同的阶段。因为此前呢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批准了辉瑞和莫德纳疫苗的紧急使用权，而中国的疫苗呢虽然已经被一些发展中国家在紧急使用，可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得到世卫的批准。那最新的消息我看到的就是上周五1月22号，世界卫生组织的总干事西蒙就宣布说要从这个星期开始评估中国的科兴生物公司和中国的国药集团生产的疫苗，来决定他们是不是适合列入紧急使用授权的清单。简单的说呢，就是辉瑞和莫德纳的效用和安全性是已经得到世卫组织的核准的，而中国的疫苗呢还没有经过世卫的检查的全部程序，还没有核准，这是实际情况。那么中国官媒这个央视海外版电视台这个主播刘欣，那比较大名鼎鼎的那位，和美国这个电视台主持人有过一场辩论的那位刘欣呢，也在微博上发布了一张这个未经核实的消息，称在德国又有10人在接种这个新冠疫苗之后死亡，但是至今也没有下文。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也转发了伊朗通讯社的一条消息，说接种辉瑞疫苗在德国又造成了10人死亡，但是也没有经过这个独立消息来源的证实。那么中国央视的一名主持人就质问，为什么西方媒体对这样一条消息集体沉默？我来请教这个北京的吴强博士，看来中国当局和官媒呢，显然在疫苗问题上同西方国家要展开新一轮的论战或者争论，这是为什么？中国指责有没有道理？中国指责我觉得基本上是没有道理的。这个消息本身我自己也查了，在德国德语新闻当中这条消息几乎也是没有报道，有看到报道是柏林一个大夫在谈论这个问题，那么我相信基本情况跟挪威那个可能是比较类似的一个状况。那么北京方面的媒体主要是引用俄罗斯的一些媒体的转述来谈这个事情，那么这种宣传战的这种印记这种态势就很明显。所以我们现在谈论的这个疫苗的问题，我们知道一年这个新冠病毒爆发一年以来，现在到了第二阶段，实际上是很有意思。我们谈的问题是巨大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以这种疫苗的这种竞赛来标志的新冷战的另外一种形式。现在的新冷战过去的形式，比如说可能是互联网的战争，那么也许还有很多潜在的生化方面的竞赛，比如说我们现在都在争论的这个新冠病毒起源问题，我们当然有很多阴谋论，我们不去谈它，但是至少在过去一年的这样一种传播和控制的竞赛之后，北京已经庆祝了中国模式的胜利。但现在我们看到实际上是一个最大的问题，而且是对中国来讲风险是非常大，它进入到一个疫苗的竞赛当中，在这疫苗竞赛当中北京其实并不占上风，我们待会儿会展开来谈这个问题。那么在这种不占上风的一种
围绕着生化科技所展开竞赛当中，北京现在就开始，至少是环球时报中国的媒体就开始主动的来以这种新冷战的或者说传统冷战的这样一种对抗性姿态，这种大宣传姿态来诋毁这些所谓人类命运共同体当中的其他国家，这个在我看起来真的是确实是一种新冷战的某一种竞赛的一种样式，然后来掩盖中国自己现在可能所面临的一些这种竞赛的风险。换句话说，我们现在看到的不是一个核竞赛，不是军备竞赛，而是疫苗竞赛。好，我们回到挪威养老院这个问题上。挪威养老院这个死亡案例呢，都是刚才胡先生说的年过80以上身体极为虚弱的老人。挪威官方宣布死亡事件与辉瑞疫苗的安全性之间没有必然联系的这个同时呢，对于年弱体衰的这个高龄老人注射疫苗的问题要予以充分的注意，但是并没有禁止老人注射疫苗。因为从理论上来说呢，老人是最需要保护的一个群体。因此欧美国家我们看到他接种疫苗的先后呢，都是以年龄顺序为准。反观中国，官方公布的这个新冠病毒疫苗接种须知从一开始就把60岁以上的这个老人排除在外了。我请教胡先生啊，挪威养老院事件之后呢，中国官媒异常亢奋，这是不是因为中国当局感到自己很聪明，有先见之明啊？就是你看纽约现在已经开始接种疫苗，那规定呢60岁以上的人优先，其他的人呢再等等。那中国从一开始就把60岁以上的老年人排除在外，当然并不是他有先见之明啊，好像知道老年人打疫苗比不打还要危险，那是出于对老年人的爱护才不给老年人打的，那不是这样的。你看就在前些天，就是去年年底12月30号这一天，中国官媒的报道，就是钟南山院士讲话，钟南山说和国际上联系比较多的包括国际航运火车卡车轮船上的人员、医务人员、老年人等抵抗力比较低的人群都需要首先考虑接种。这就是钟南山讲的话呀，钟南山都特地把老年人放在首先接种疫苗之列。你看他，但实际上呢，他中国政府规定呢，又是把老年人排除在外，这显然是矛盾的。那就钟南山懂这个道理，那就老年人他格外需要这个保护，因此应该优先接种疫苗。但是那中国政府为什么没这么做呢？我们只有两个原因，当然一个是成本的考虑，因为你在初期嘛，总是疫苗总是供不应求，他觉得照顾一些青壮年劳动力恐怕更重要。另外一条呢，那就是对中国疫苗的性能这个知道这个事情有问题，没有把握，所以这么一来呢才把老年人就放在后头。我就看到呢中国那公布的关于那个中新冠疫苗的那些须知那些规定，那就讲得很清楚，说等到以后有了更多的实验数据，我们再来确定是不是要给老年人打。就是现在他没把握，所以呢他才把老年人搁置下来，并不是他不懂得老年人照道理是应该优先，应该是优先接种的，其实这么个情况。那就如同呢处理这个疫情防治的其他问题一样，我们看到中国一开始就没有把研制开发疫苗作为一项纯粹的科学项目，而是与政治问题紧密联系在一起。比如说北京当局在12月31号批准尚未完成第三阶段实验的这个国药集团研发的这个新冠灭活疫苗上市，没有经过第三阶段的实验完成，这在任何一个公开上市的疫苗都是没有的。但是中国为什么这样做呢？目的很显然，它是为了抢时间，争取赶在美欧疫苗推出之前上市。我们又看到这个接种年龄限制在18到59岁，其他年龄段人群呢需要等待进一步临床检验，而且孕妇、哺乳期妇女、药物不可控的高血压、糖尿病并发症人员都不能接种。为什么呢？这是要保证安全数据美观漂亮，超越西方。我就来请教这个吴博士啊，
有很多人的分析人士的这个看法呢很犀利，说还是中国官员的花花肠子多啊，头脑灵魂，这个西方人就想不到这些。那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对，我们现在谈论的就是一个疫苗政治学了。我们过去一年谈论的很多是中国通过防疫的这种政治控制模式啊，那比如说詹长啊、方方啊，对这些人的这种镇压逮捕所体现出来的这种控制方式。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一种疫苗政治学，这疫苗政治学背后至少有两个重要的问题。第一重要问题就是刚才胡老师所谈到的老人的问题。那么在中国老人并不是，事实上并不是疫苗优先注射的。上一周北京发布了一个数据，就是卫健委发布的数据，从去年二月份开始注射疫苗，一年是大概给全国注射了1500万人次。那么这些人按照官方的这个说法是公务员以及公共事业的人员，还有像冷链出租车司机这样子一些所谓活跃的产业劳动者。那么我们就可以看成在这个 priority 这个优先顺序当中其实是没有老人的。那就这种没有老人，实际上我们看到是一种国家主义的一种弃老，这是一种弃老，就是换句话说，老人在中国是没有选票的，没有政治权利的，没有一个发声的一个渠道，那么事实上是被放弃了。这是首先是在中国的老人的这个政治地位的体现。其次我们看到这些官员疫苗的研发的公司和相关的这些所谓的公共卫生部门这种三个方面的结合，已经看到是一个国家资本主义的一种互相包庇、互相掩盖的一种状况。中国的疫苗我们知道目前大概有五种，那么大部分是一种都是一些比如说是灭活疫苗和腺病毒病疫苗等等，都是相对来说技术比较落后的一些疫苗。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一些数据，比如说像科兴公司它的这种疫苗的有效性是很可疑的。当然更重要的其实有一点我还需要指出是很有趣的，他们我们一方面他们是很不透明的，就中国整个国家资本主义这么一个疫苗这种综合体啊，它是一种很不透明的一种产业政策，也是很不透明的公共卫生政策。但是另外一方面其实是很有趣的，它过去一年这种过度洁癖式的这种这所谓应收尽收这种模式，这种严格的这种隔离的模式，这种隔离模式在中国现在已经非常的被中国当作一种成功的模式，但事实上让这些医疗公司、疫苗的研发公司没有足够的人体，没有足够的感染者来做第三期实验，这是一个最有趣。他们自己这种严密的控制导致他无法产生出按照标准的流程生产出过了第三期的这种试验来生产出全世界放心的透明的疫苗，不管怎么样它的合格率再落后，你拿出来大家相信你的这个东西，但是它现在这个体制自己扼杀了这种可能性，然后整个官员官僚和这种产业方面在互相的包庇，那这才是中国现在这种疫苗政治的一个背后的一个产业链。好，哈，吴强博士提出疫苗政治学啊，这个很深刻啊。我们再回到中国啊疫苗接种须知这个问题上，中国新冠疫苗限制60岁以上的人不能接种，有高血压、糖尿病等基础病的人不能接种，禁忌病症达十几种之多，只有18到59岁这一通常呢被视为青壮年人群才能接种。我来请教胡先生啊，这个很多人有这样的疑问，外国舆论说这样的人群能有一半人吗？由此带来的问题就是，你如何能够通过疫苗这种限制的疫苗你能达到群体免疫呢？你如何保护这个高危人群呢？你这样的疫苗有什么意义呢？胡先生您怎么看这些问题？我们其实把中国美国两国的相关规定加以比较就可以发现很多问题。美国的规定很清楚也很好理解，因为你那个疫苗的需求量很大，供应呢一时跟不上，所以他就排个轻重缓急，首先是医护人员，首先是基本工作人员啊，那首先要照顾的就是老年人，这个道理很简单。那美国也没有说有基础病的就不适合打，中国呢他一开始现在一说那就是从18岁到59岁这个面就很大啊，但是他特地规定的明确什么孕妇啊、免疫功能啊、有基础病的呢不能打，不适合打。还有就是把60岁以上老人排除在外，
那刚才吴强也谈到了，你这个就是弃老嘛，当然这里不排除有些权势人物他们可以用外部的疫苗给他们自己的老年人来打啊。当然还有一种考虑呢，就是觉得老人因为可以宅在家里，不和外人接触，减少感染的机会，所以他觉得这个相比之下这个代价他付得起。另外他主要当然就像我们刚才谈到的，如果他要对老人要注射的话，那就像挪威养老院一样的，那就可能会注射有就会有死亡的情况了，这么拿出你这个中国的疫苗的这个显得这个失败率就比较高啊，所以他干脆不给老人注射，这么一来呢，哎，他的失败率就似乎就比较低，成功率呢就给拉高了，人为的他就造这么一种的状况。那么现在这个问题就是说，在中国按照去年这个国家统计局的数据，全国14亿人口16岁到59岁的人是占8亿9千多万，占全国人口的比重的64%。而按照世界卫生组织他们的说法，世界卫生组织说要达到群体免疫，疫苗接种率必须达到70%啊。如果你要达到有效的控制疫情，那么疫苗接种率要达到60%到70%。那中国因为刚才谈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是16岁到59岁，那么这次接种是18岁到59岁，所以他这个18岁到59岁这个人口的占的比例呢要会比64%低一点啊。那么总的来说，按照现在公布的数据，中国给占人口60%以上的人接种疫苗啊，可以呢有效的控制疫情，但是又离群体免疫显然还有差距，所以这个问题呢仍然是个没有解决的问题。你当然看到中国那个须知里头也谈到一点，就是说今后有了进一步的数据，也可能会给老年人接种啊。如果把这个考虑在内呢，那才可能达到也就是给很多老人也注射，那可能才能达到群体免疫的这么一个地步。那么这里还是疫苗政治学的问题。中国国产疫苗呢，因为没有完成第三期实验，加之没有公布这个完整的数据，一直引发外界对于这种疫苗，国产疫苗的安全性和有效性的这个怀疑。中国呢，则遵循啊，我们看到遵循这个疫情论战的一贯定调，以战狼外交的精神予以坚决的反击。我们看到在官媒渲染之下呢，中国人现在津津乐道的是辉瑞疫苗的有效性只有29%，传得很这个广泛，安全性更是一塌糊涂。你看挪威死了那么多人，欧洲死了那么多人等等。我来请教吴博士，您如何看国际社会对于中国疫苗的这个怀疑？您相信中国官媒对美国疫苗的这个质疑吗？其实我个人是相信的。换句话说，中国目前为止从防疫到疫苗的研发和目前的这种宣传的口径来看，很符合这种中国的这种意识形态对科学的一个态度，它不是一个科学态度，它某种意义上讲它是一种反科学的态度。这种反科学态度其实很类似比如说苏共中央1949年由中央委员会来决定这个孟德尔的遗传学是这个反动的，是苏联不应该搞的。这个过了几年啊，苏共中央再来决定啊，遗传学是可以搞的，是承认它不是资产阶级的一个科学。那其实中国的意识形态，中共意识形态里面，是它这种辩证法，特别是唯物主义辩证法本身，它就是一种反科学的态度。我最近刚写一篇文章在谈这个事情，这是这是过去几十年、七十多年当中一直就一以贯之的。那么在这个问题上，同样它不是以这种科学的态度来对待它，同时呢，他又以一种这种国家资本主义的方式搞科技的大跃进，搞科技大跃进，我们看到在云南在很多地方都建了大规模的这种疫苗的工厂，这种建疫苗工厂这种大跃进就跟过去几年或者说我们现在看到的在未来要展开各种所谓解决卡脖子工程然后搞这种科技大跃进几乎是一样的。那这种大跃进当然要掩盖很多问题，掩盖中国的老年化社会的问题，掩盖大量的这种公共卫生不足的问题等等等等。但更重要的是这种科技大跃进实际上它掩盖自己的很多的对这种科学的一种镇压，一种很难想象的，虽然现在知识分子很难说在蹲牛棚了，但实际上
对科技、对知识分子的打压，在过去几年其实是越来越变本加厉的。比如说我的清华大学的同事陈耀教授，他是搞这种核物理的，那么他就在过去这么多年一直受到打压。北京或者说比如像中科院系统更欣赏像美国式的这种 legal 啊，这种大规模的上几百亿人民币去搞的这种大型的这种复杂项目。那中国的疫苗，中国这些病毒生产也是很热衷于这种大型的项目，而对于一些小型的这种民间市场来决定的这种科技投入，甚至是由资本来决定的，实际上北京现在的科技政策实际上对知识分子、对这种创作自由、对这种创造自由是极尽的打压。我在清华大学最近也是遇到了这种类似的麻烦。虽然我人现在跟他的人事关系过5年前就有问题，现在呢甚至在这冬天要把我赶出这种清华的这个住宅。那么类似对知识分子这种打压真的是在身边的例子非常多。所以我相信这种反科技、反自由、反创造是让国际社会永远会怀疑中国的科技的一个根本的地方。那么尽管我们看到呢，现在这个中共官媒呢，现在是坚决反击这个西方社会、西方媒体对于这个辉瑞疫苗的抬高，对于中国疫苗的这个贬低，然后呢，他也对辉瑞疫苗说了很多的这个话，比如只有29%这个有效率。可是很多人就指出，为什么只有29%有效率的情况下，中国却进口了1亿份这个辉瑞疫苗呢？这是为什么呢？这个也挺有意思啊，我们找个时间今后要谈这个问题。我们接着最后一个问题啊，现在随着疫苗的研制开发与上市的这个逐步展开，中国疫苗外交这个努力也在不断的加强。我们看到习近平他在世卫大会上宣布中国这个新冠疫苗的研发完成并投入使用以后呢，将作为全球公共产品，要做出中国的贡献。中国企业已经开始向其他国家出口或者商谈合作，但是正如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所说，绝大部分接收中国疫苗的是发展中国家。他点出像阿联酋、巴林、埃及、约旦、土耳其、印尼、巴西等国已经批准使用中国新冠疫苗，其中在巴西还引起了这个相当大的这个巨大的争议和波折。我来请教胡先生，您如何评估中国疫苗在世界上的影响和地位？如何评价中国的这个疫苗外交呢？中国政府现在很不愿意别人说疫苗外交，他说这种说法是把这个疫苗政治化。不过平心而论，中国政府的做法确实是疫苗外交，确实有很多很大的这个政治上的这个考量啊，比如说他这个把很多疫苗这个供应给优先供应给穆斯林国家，那么这么就可以缓和这些国家在新疆维吾尔人问题上的不满。另外那个一带一路现在遇到很多麻烦停滞不前，那么他们通过对相关的国家提供疫苗呢也可以这个把这个关系加以缓和。还有习近平承诺要这个非洲国家优先受益，李克强呢又向湄公河地区和东南亚国家承诺也要优先供给他们，这都有助于缓和和当地的这些国家在若干问题上的一些冲突和紧张。那么这里一个基本特点就是呢，就像你刚才谈到的，中国的疫苗外交它是主要就是供给那些发展中国家、低收入国家，这就表明这个中国政府它的疫苗外交它的意图。但是当然这里有个就是中国的疫苗有一个优势，就是它比较便宜，就主要是中国疫苗的储藏和运输的成本比较低，因为它采用的是这个利用这个灭活病毒来促进免疫反应，一般的冰箱就可以储存。而你美国的这个辉瑞呢和德国的这个莫德纳呢，他们主要是这个用的是这个基因免疫，用的基因的疫苗，所以是运输和储存的成本比较高，但问题就是呢，你中国这种疫苗，就像我们刚才已经谈到的，它的相关数据，它第三期实验的结果还没有公布，世界卫生组织还没有核准，而且它显然是自己知道中国的疫苗有若干的不足，
所以他才会大量的购买一些辉瑞的疫苗。嗯，正因为他考虑了这一点，那所以他对这个他这种推行疫苗外交的这种针对性，我觉得就非常的明显。嗯，那么即便是在发展中国家，我们看到呢，中国也遇到强大的竞争对手，那就是印度。印度政府日前表示，印度呢将在未来几周向东南亚国家提供数百万剂这个新冠疫苗，以对抗中国在该地区的影响力这个和主导地位。我来请教吴博士，印度呢，中国很瞧不起印度啊，中国人，但是印度是著名的世界制药大国，生物科技实力呢连美国都不敢低估，您如何评估中国疫苗在发展中国家的影响以及面临的印度竞争呢？对了，刚才胡老师谈到这个问题，疫苗外交实际上是把这种疫苗变成了一种政治疫苗，那么中国是把疫苗当成一个礼物一样，像输出革命一样来输出疫苗，那当然要做一些交换来换取中国的声望。那么现在我们看到这种声望争夺跟1950年代万隆会议以及万隆会议之后的这种情形是很相似。印度当年实际上是中国在争夺第三世界领导权当中某种意义上讲最大的对手，现在我们看在疫苗的这种竞争当中，印度同样是成为至少在东南亚地区，在一带一路地区最大的竞争对手，那这才是一个新冷战最有趣的一个态势，一个局面。好的，博士，嗯，时间关系我们今天讨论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感谢两位先生参加我们的节目，两位嘉宾发表的都是个人言论，不代表美国之音。好，我是许波，我们下次再会。听众朋友，一年前源自中国武汉的新冠病毒继续在全世界各地肆虐，导致史无前例的生命与财产损失。今天各国政府与民众都把希望寄托在新冠疫苗身上，期待疫苗能够有效地遏制病毒的蔓延，能够使民众早日恢复正常的生活。不过目前全世界各国正在注射的各种各类的新冠疫苗的有效性如何，它们是否安全可靠，网络流传着许多因接种疫苗而出现严重症状甚至死亡的消息，是否可信，新冠病毒不断出现突变，疫苗是否能够跟踪病毒的突变而做到道高一尺魔高一丈，最后西方国家的专家如何评论中国的疫苗开发政策，今天的环境与健康节目将就上述议题向大家做一个综述。首先，新冠疫苗是否可靠，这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也是一个很难回答的问题。疫苗专家们都会说，没有100%完全可靠的疫苗。自从疫苗在法国接种之后，法国国家医药安全局每周公布有关疫苗副作用的汇总报告，这一报告在其网站上可以公开阅读。到本周一为止，法国有48万人接种了美国的辉瑞疫苗。根据法国卫生部公布的信息，有139人在接种疫苗之后出现不同程度的不良反应，另有5人死亡。但是医疗机构的调查显示，他们的死亡与疫苗并没有直接的关联。近日，欧洲多个国家都传出老人在接种新冠疫苗之后死亡的消息。最引人关注的是挪威发现的33名老人死亡事件，引发外界对疫苗是否安全可靠的担忧。挪威从去年年底开始接种疫苗，目前全国30000名居住在养老院的老人都接受了第一次注射。在第二次注射之前，国家卫生部要求全国统计，这才出现了33人死亡这一数据。至于他们的死因是否与注射疫苗有直接的关联，很难断定。不过，挪威卫生部门官员也承认，很难排除两者之间关联。死亡者年龄都超过80岁，并且患有多种疾病，对他们来说，极其轻微的疫苗反应都可能引发致命的后果。不过，倘若他们不接种疫苗，一旦感染新冠病毒，那么他们很可能很难挺过这一难关。除了挪威之外，冰岛、丹麦等国都出现了老人在接种疫苗之后死亡的现象。丹麦当局对其中5个案例进行了调查，调查结果并未发现与疫苗有直接的关联。必须指出的是，
目前西方各国最先接种的美国的辉瑞疫苗，在临床试验过程中就出现了多次死亡案例。在辉瑞疫苗的第三阶段临床试验中，43,500名试验者中有6人死亡，但是他们中有4人并没有被注射疫苗，而仅仅被注射了不带疫苗的安慰剂。因此医疗界呼吁舆论对一些有关接种疫苗后死亡的消息不要过早的下结论，更不能使反对接种疫苗的群体认为有据可循。德国政府的新冠疫情专家德罗斯坦曾经就此表示，如果在一个月内跟踪100万人并对他们演奏贝多芬的第七交响曲，他们中一定有人会死亡，但是他们的死亡与第七交响曲又有什么关联呢？当然话虽如此，欧洲各国的卫生部门都严密跟踪疫苗反应。就拿法国而言，法国国家医药安全局每周公布接种疫苗后发生的所有轻重反应，这些信息在网络可以公开的查询，信息的来源是负责接种疫苗的医疗机构。此外，接种疫苗的民众可以自行登录法国卫生部的网站或者向自己的医生反映。最后，疫苗生产厂家必须汇报所有他们所知的有关疫苗产生副作用的案例，所有个案都将被汇总，由专家验证是否与疫苗有直接的关联，之后上传至欧盟，由欧盟递交给美国的卫生监督机构。相信欧盟其他国家都使用类似对疫苗产生副作用的反馈机制。必须指出的是，新冠疫苗的接种从去年年底在逐渐启动，目前欧美国家接种的主要是由美国辉瑞与德国生物公司研制的疫苗，以及由美国莫德纳生物科技公司的疫苗。这两种疫苗的研制都采取了最先进的叫做信使核糖核酸的技术，借用新冠病毒的 S 蛋白直接将活的病毒基因段植入人体以引发免疫反应。这一技术虽然已经被发明了将近20多年，但是在新冠疫苗之前，该技术尚未被大规模的使用，这也是为什么人们对新疫苗的安全性格外关注的原因所在。英国使用的由牛津大学与瑞典医药集团开发的阿斯利康疫苗，其研制原理采用的是传统加上现代的被称为是腺病毒载体疫苗。上述疫苗无论在制作技术上还是在接种人群的年龄上，都与中国制造的疫苗有着本质的区别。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中国疫苗的有效率及其安全性。按照中国外媒的最新报道，中国全国接种1000多万剂未获严重不良反应。同西方国家有所不同的是，中国政府在疫情爆发的初期就集中了全国各大病毒实验室以及大学科研机构的实力，由国务院确定了5条主要的技术路线：灭活疫苗、腺病毒载体疫苗、减毒流感病毒载体疫苗、重组蛋白疫苗、核酸疫苗等等。国际专家们一致认为，市场研发的疫苗的种类越多，越有可能最终研制出高效率、性能强的疫苗。不过除了英美开发的疫苗数据对外公开之外，中国的多款疫苗以及俄罗斯研制的卫星5号疫苗的临床试验数据都缺乏透明。路透社曾经引述一份调查报告指出，超过半数的医务人员都认为，由于俄罗斯疫苗的数据缺乏透明，不应该接种该疫苗。不过尽管如此，同中国制造的疫苗一样，俄罗斯的卫星5号疫苗也已经大量的出售给巴西、阿根廷等发展中国家。在疫苗的可靠性尚有待于确认的前提下，是否应该接种疫苗。而且中国官媒之前发布新冠病毒疫苗接种须知，将60岁以上的老年人群、高血压患者和糖尿病患者排除在接种人群之外。倘若疫苗不能够保护最受威胁的人群，倘若仅仅只有18岁至59岁之间身体健康的人群才能够接种，那么疫苗又有何保护意义呢？中国药监局去年12月31日在完成第三期试验之前，有条件批准了疫苗的上市，上市之后又将最急需接种的老年人排除在外，再加上有关疫苗的有效性等数据缺乏透明，更使外界对疫苗的安全性本存有疑虑。此外，中国疫苗的有效率究竟是多少？
疫苗研制厂家北京的科兴疫苗自曝的有效率为78%，印度尼西亚、土耳其以及海湾阿联酋等国声称中国疫苗的有效率在90%上下，但这些国家的测试都被认为由于样本范围太小而不太具有代表性，而巴西则或许是由于其国内政治原因，对中国疫苌的测试数据在一周内从78%下降至50%。我们知道，世卫组织将新冠疫苌的最低效能限制在50%，而西方目前获准使用的疫苌的效能远远超过50%。美国的辉瑞与莫德纳的效能分别为95%和94.5%，英国牛津阿里斯康的平均效能为70.4%。俄罗斯卫星5号的研发者宣布他们的候选疫苗有95%的效能，但是正如我们以上所陈述的，俄罗斯与中国的疫苗已被一些国家批准使用，但两国都没有像西方疫苗那样提交第三阶段试验数据的供国际同行评审。最后，新冠疫情爆发一年之后，世界多个国家近期都发现了病毒的变种。最新发现的日本的变异病毒 S 蛋白上有12种变异。那么，新冠疫苗是否能够抵御突变之后的病毒？是否一切都必须从头开始？为什么全世界各国都集中精力开发疫苗，而并没有致力于开发一个有效的抗病毒疗药？法国病毒学专家 Etienne de Colly 表示，所有的病毒都会变异，这是病毒的常态，这也是为什么流感疫苗必须每年都根据新的病毒样本而调制。这些变异很可能使疫苗所产生的某些抗体失效，但是另外部分抗体很可能会继续有效。目前而言，英国的变种病毒似乎大体上并不受到影响，而南非与巴西的变种病毒似乎更加难以应对。不过他认为，新的信使核糖核酸技术的优势也在于能够迅速地应对病毒的变异。美国辉瑞集团表示，仅仅需要大约6周的时间就能够调制出应对新的变种病毒的疫苗。那为什么世界各国都把精力集中在开发疫苗上？是否有可能快速推出有效的抗病毒药？对此，法国病毒学专家 Etienne de Colly 回答说，这是由于新冠病毒引发的是一种急性呼吸道传染病，而最近几年来国际医疗界并未从事这方面的研究。要知道，治疗艾滋病的疗药达菲是在研制开发了10年之后才推出，所以这一切都需要时间。听众朋友，今天的环境与健康节目向大家介绍的是新冠疫苗的效能与安全性。本次节目是由杨梅编播，感谢各位的收听，我们下次再会。石家庄市政府1月22日下午第18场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最新通报，21日，该市新增新冠肺炎确诊15例，全市从1月2日至22日累计诊断新冠肺炎病例超过800例。这次新闻发布会没有宣布解除封城，而要继续进行新的居民核酸检测。一位刘姓的石家庄市民对美国之音说，他目前人在外地，石家庄市封城后进出都极其困难。他说，封城这几天风声一天比一天紧，不让离开本地，离开本地的必须做核酸，外地进石家庄的人别说人，快递包裹都不准发往河北省，还有几个村庄整体搬迁，目前又恢复到去年刚过完年时候的形势了。我有家人在石家庄，但是我不能够回去，回去就是自投罗网。另外，石家庄人在异地也备受监视。刘先生说，这次不是外地人员到河北省备受监视，而是外地人遇到河北省人就严加防范。他说，你像我吧，到哪里都追问我哪里来的，在任何一个宾馆住店都追问我哪儿来的，是河北的，什么时候出来的，很关键。我说出来20多天了，这才放我过去，然后人家要我的名字、电话、扫健康码，反正河北省来的目前就是这个待遇，这回是颠倒过来了。
纽约中文网说，石家庄等地再封城，2200万人受影响。新的限制措施给数百万人带来诸多不便，但似乎并没有引起公众强烈抵制。石家庄的刘先生通过自己的亲属了解了城里的有关情况。他说，封闭后，一是物价上涨，二是出行不方便，购物上班都受影响，诸多不便。据中国新闻周刊报道，石家庄封城后，一位受困大学生每晚住宿价格190元，商品更是涨价，三餐难买不说，按照平时物价水平，一只整炸鸡大概20元，封城后一份口水鸡仅是几块胸肉和一份米饭，价格高达60元。一些分析人士认为，为了使北京免于新冠肺炎病毒再度爆发的威胁，当局对石家庄实行了封城，以便在政治上构筑起保卫北京的护城河。除石家庄外，河北还有其他地区封闭。在距石家庄和北京约150公里的保定，当地居民林先生对美国之音说，保定城市、小区、农村基本上全方位都封闭了。保定早就这样了，至少一个星期了。我们属于保定的一个区，算是农村，这里已经封了一个多星期。纽约时报中文网说，在整个新冠病毒大流行期间，中国官员似乎特别担心中共领导核心所在地北京。河北省委书记王东峰已经承诺，河北要当好首都政治护城河，阻挡新冠病毒向首都蔓延。对于这种说法，林先生说，这是一贯的政策，不管是疫情还是其他方面，从经济发展和社会方面来说都是这样，因为北京权力大，河北的任何事情都要维护北京的利益，做出牺牲和让步是一贯政策。设在美国的网络媒体《中国数字时代》在一篇题为《河北大局意识之苦》的文章中指出，河北所做出的牺牲常常是为了首都，这种一刀切的做法就群体分类而言，很大程度上具有任意性，绝对安全不可能360度无死角，区隔和层级本身就会留下漏洞。河北这次疫情集中爆发在乡村并非偶然。据新京报1月20日报道，北京开始实施14+7+7等6项严防境外疫情输入风险最新管理措施。不过北京居民任女士依然忧心忡忡，她对美国之音说，关键还是有一些病人特别隐蔽，查了6-7次都是阴性，结果最后一次是阳性，还有的是变异，有的人传了80-90个人，这样的人怎么办？隐蔽感染者太多，谁也不知道谁是感染者，谁不是感染者。对于疫情的反弹，中国政府似乎暗示新冠病毒起源于国外。保定的林先生说，现在各地疫情出现反弹，当然有一些外来因素，但是说中国自己已经彻底根治病毒，这是不现实的。他说，疫情潜在因素有多大，病毒的携带者和无症状感染者有多少，这些都是未知数。中国传统新年将至，春运潮将成为人们关注的焦点。上海居民钱女士对美国之音说，上海的实情我们是不可能知道的，具体情况我们看不到，真实情况看不到，当局会说你扰乱社会秩序，一个帽子扣上去，情况就是这样。网上流传与其返乡隔离14天，不如留苏多赚4-5千，引来热议。由于疫情无疑将延续到春节，在外务工人员以及大学生们回乡过年的愿望将泡汤，这样的标语对他们很有刺激，引来网上一片挞伐。美国之音记者申华，华盛顿报道。Начало 90-х, Ленинград. Подумайте сами, насколько крутым шпионом был Путин в Дрездене, если по возвращению из командировки в Ленинград его отправили на малоперспективную работу в университет. Там же работал его старый университетский товарищ Николай Егоров. Это один из малоизвестных, но ключевых и самых доверенных путинских людей. В 70-е годы Егоров и Путин сидели вместе за одной партой, дружили. Вместе с ним обделены вниманием и два других путинских однокурсника и самых близких друга того времени – Ильгам Рагимов и Виктор Хмарин. Тогда их объединяло увлечение борьбой.
Запомним их. В 1991 году тот же Егоров оказал Путину услугу, изменившую жизнь будущего президента навсегда. Он рекомендовал Путина на работу в мэрию Санкт-Петербурга в Комитет внешних связей. Сейчас ужасно занятно вспоминать эти страницы биографии Путина. Он ведь у нас любит рассказать, как переживал развал СССР. Крушение Советского Союза было крупнейшей геополитической катастрофой века. Он осуждает 90-е, ельцинизм, демократов и всех вокруг называет иностранными агентами. Я не буду называть банды тех людей, которые были у руля в 90-х годах, но хочу отметить, что за это время у нас полностью развалилась социальная сфера, промышленность, оборонка. Мы утратили оборонку. Мы практически развалили вооруженные силы, довели страну до гражданской войны, до кровопролития на Кавказе. А в те времена Путин, сверкая пятками, побежал работать на одного из главных демократов тех времен, радикального критика СССР Анатолия Собчака. И вот оно, свершилось. Человек, мечтавший всю жизнь о деньгах, до этих денег наконец дорвался. Оказался на должности, где есть что красть, где дают взятки. И здесь наш Владимир Владимирович развернулся. Самая известная и хорошо расследованная тема – это экспортные лицензии. Путин занимался выдачей таких лицензий фирмам, которым разрешалось продавать нефтепродукты, лес, алюминий, медь, хлопок, любое сырье за границу в обмен на еду. Буквально нефть в обмен на сахар и картошку, лес в обмен на детское питание. Анатолий Александрович как раз сообщил о том, что на Украине подготовлено к отправке у нас в Петербург 2500 тонн сахара. Таким образом мы выходим из положения? Не будем говорить гоп, пока не перепрыгнем. Так? Путин лично распределял лицензии. И, как выяснилось потом, отдавал их фирмам-однодневкам, связанные в том числе и с ним, и с его друзьями. И схема была элементарной. Сырье уходило за границу, фирмы-прокладки получали за него деньги, а продукты по бартеру не приходили. Это наша родина. Это самое дорогое, что у нас есть. Одним из главных мест заработка для Путина был морской порт. Место легендарное. Один из символов бандитского Петербурга. В начале 90-х этот стратегический объект превратился в криминализированную территорию, где стреляли, убивали, непрерывно что-то делили. Порт контролировался одним из самых известных тогда криминальных авторитетов – Ильей Трабером по кличке Антиквар. Но бандиты бандитами, а всякие бумажки и разрешения все равно надо подписывать и оформлять. Вот этим и занимался чиновник Путин. Формально он представлял интересы государства. Фактически просто помогал этим бандитам, работающим в порту, обслуживал их интересы, был полезным подручным в мэрии, который мог помочь настоящим крутым парням решить их вопросики. Ну, например, нефтяной терминал в порту. Трабер – председатель совета директоров. Еще одну акционерную долю контролирует глава Тамбовской ОПГ Геннадий Петров. Ну а Путин, и тут я сошлюсь не на кого-нибудь, а аж на руководителя «Газпромнефти» Александра Дюкова, который тогда был гендиректором терминала, оказывал проекту серьезную помощь и поддержку. И очень легко увидеть, кому еще Путин оказывал серьезную поддержку. Нефтепродукты через терминал поставлял за границу Геннадий Тимченко, будущий миллиардер, главный торговец российской нефтью и один из самых известных друзей Путина. И фамилии у них какие-то странноватые. Тимченко. Типичные москали. Думаю, что мне нужно держаться от них подальше. Именно тогда началась история его сверхприбыльного бизнеса, нефтетрейдера «Гунвор». Когда Путин стал президентом, 4 из 5 главных нефтяных компаний нашей страны продавали свою нефть за границу не напрямую, а через швейцарского посредника «Гунвор». Таким образом, Тимченко, не делая ничего, зарабатывал просто немыслимые деньги. На протяжении всего времени существования «Гунвора» считалось, что у Путина есть там секретная доля. И даже Минфин США официально утверждал, что у Путина есть доступ к деньгам Гунвора. Но на кого эта доля была записана, много лет было непонятно. А потом выяснилось, в Гунворе все это время был секретный акционер Петр Колбин. Никто не понимал, откуда взялся этот удивительный акционер, как у человека, который сам говорил, что бизнесом не занимается, могли бы быть миллионы долларов для инвестиций в Гунвор. И в 2016 году журналисты раскопали, что Петр Колбин – это закадычный друг детства Путина. Они росли в одной деревне, вместе ходили на дискотеки, дружили семьями. И стало очевидно, что Колбин все это время был держателем путинской доли. Вот вы сидите и думаете сейчас, что же получается? Путину прямо платили взятки? В конвертах?
Да, один из участников петербургских разборок 90-х, Максим Фрейдзон, рассказал в интервью, как работала схема взаимодействия с мэрией Санкт-Петербурга. Если требовалось что-то оформить, нужно было прийти в комитет внешних связей, послушать церемониальную речь о важности экономического партнерства. А потом Путин просто писал на бумажке нужную сумму отката, небольшую, 10-20 тысяч долларов, и добавлял, что оформлять, ну, то есть заносить, нужно у его помощника Леши Миллера. Сейчас Леша Миллер в представлении не нуждается. Почти 20 лет он возглавляет наше национальное достояние – «Газпром». Оформлять взятки у него явно получается лучше, чем управлять госкомпанией. В 2008 году Миллер хвастался, что через 7-8 лет «Газпром» станет самой дорогой компанией в мире с капитализацией в триллион долларов. В тот момент «Газпром» стоил 360 миллиардов. Прошло 12 лет, и капитализация «Газпрома» около 70 миллиардов. То есть она не выросла, а упала в 5 раз. Идеальный пример того, как сработала путинская команда. Но мне не стыдно за моих друзей. Ну и самое главное, историю чиновника Путина невозможно рассказать без истории Банка «Россия». Не было бы России, не было бы Путина. Этот банк был создан еще ленинградским обкомом КПСС. Но в 91-м, когда и КПСС, и обкомы вместе с ней перестали существовать, мэр Петербурга Собчак распорядился реорганизовать этот банк. Привести в порядок активы и на их основе сделать нормальную коммерческую структуру, которая помогала бы экономике бедствующего Санкт-Петербурга. И поручил это Путину. Путин справился. Правда, акционерами нового банка оказались сплошь и рядом его путинские друзья. В первую очередь, конечно, Юрий Ковальчук. Он стал и по сей день является главным акционером и управляющим. В начале 90-х Россия была просто небольшим банком при мэрии. А сейчас это гигантский банковский монстр, который обслуживает главных коррупционеров страны и хранит личные деньги Путина. Дам указание управления делами, чтобы туда переводили мою заработную плату. Все незаконно нажитое, подаренное и украденное путинской бандой лежит в сохранности тут. У банка очень, по-моему, звучное и символичное название. Он так и называется – «Россия». Несмотря на то, что со времен питерской мэрии прошло 3 десятилетия, многие из вас тогда еще даже не родились, вы прекрасно знаете всех участников тех легендарных событий. Посмотрите на доску почета только одного комитета, который возглавлял Путин. На ней прямо вся команда взяточников, которая когда-то делила деньги из конвертов, который брал Леша Миллер. Медведев стал премьером и президентом. Миллера посадили на «Газпром». Зубков тоже премьер-министр и «Газпром». Сечин, секретарь и носильщик путинского портфеля, был министром правительства, а сейчас глава Роснефти. Прямо неофициальный список Forbes какой-то. А вот Чуров, его поставили фальсифицировать выборы, чтобы неугодные кандидаты не избирались и не мешали воровать. Марина Янтальцева стала главой протокола Путина. В соседних кабинетах сидели Герман Греф, ныне глава Сбербанка, Кудрин, глава счетной палаты, Козак, бывший министр, а сейчас в администрации президента, и множество других. Больше 30 лет они чиновники и сидят у власти, а нам любят рассказать, как они против проклятых 90-х. Они и есть олицетворение всего худшего, что было в 90-х.